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的 Speech Call Orientation。那么我是叫 Aaron，今天很荣幸的担任 Speech Call Chair，在第67区。那首先方面的话，我很高兴大家的捧场，因为这个只是让大家了解到有三个主要的点：一就是关于Speech Call 会带给大家的 benefits。二就是我们会讲关于就是Speechcraft 的筹备啊，以及就是我们会尝试不同的渠道，怎么去帮到不同的俱乐部。当然，我们有大区长Lisa 在这边的话，他也会辅助到。就比方说，如果我们之后有一些俱乐部我们想要帮的话呢，Lisa、PQD、Doris 以及 CGD 的话呢，都会收集不同的资料，我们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就可以帮助到不同的俱乐部。那第三的话，也是最重要的点，价值给大家是什么呢？你也可以看到别人的成长，你也可以参与在里面。比方说做工作坊啊，以及就是你可以也是练习到不同的演讲技巧呢，都是可以通过 Speechcraft 可以提炼到的。也可以顺便题外一下，就是说你 Speechcraft 做任何的演讲都可以放在 Pathway 里面。OK，我再重复一下，你 Speechcraft 做的任何的演讲都可以放在 Pathway 里面的，所以是可以对比的。好，那么今天的首要的话，就是我做一个小小的暖场一下先，就是我们这边有六位帅哥以及美女们，我想要大家介绍一下自己。那首先我想要 Lisa，我们大区长，大区总监来介绍自己一下呗。对。Okay, I'm Lisa. Yes. 请问一下，这个是用中文吗？介绍自己啊，哎呀。哎，我是 Lisa，今年的第六期的总会长。那很开心能够邀请到 Aaron 来当我们的 Speechcraft 的 Chair，因为 Speechcraft 的目前它也是 Pathway 里面的一个很重要的一环。那我们希望从现在就，以前没有强调这一块。那既然它已经放在 Pathways 里面的话呢，那我们就一起来学，谢谢。好的，那么感谢我们 Lisa。那第二方面的话，我想要欢迎 Sandy，Sandy 也很荣幸的加入我们的团队了，所以很感谢 Sandy 的支持。那 Sandy 介绍你自己一下。Hello，大家好，我是在我的名字叫Sandy，那我是一部的 Legend Semester，我是 P2。那大家好，然后我现在是在 2nd semester，大概第11年。然后 speechcraft 这件事情是我最近一直在学，所以我等一下会讲一下，大概10分钟，我最近在学 speechcraft 的部分。那谢谢大家。好，感谢 Sandy。那我想要欢迎一下我们的 Celia。Hello，Celia，你好。嗨，大家好，Alan 好，哎。我是现在第67的财务长，那对，然后因为我其实去年就有想要组织一个speechcraft，可是一直不知道怎么下手。那我现在的进度是，已经有两个人，大概是两个人想要参加，可是因为我不知道下面是怎么走，所以。我就跟他们讲说，那等我想好了再来把它组起来。对，那他们还是有一点害怕，有一些其他的人，对，希望就是从 Alan 这边学到一些东西，然后能够一面学一面用。我不知道这样可不可以？对，以上。当然可以啊，就是我们感谢我们 Celia 的分享，以及就是有很多的 interested，就是有兴趣的小伙伴们也可以去尝试 Speechcraft。Speechcraft 呢，整个练习或者统筹方面的话，也是一个成长的一个机会，所以很欢迎就是一边学一边尝试。尝试 Speechcraft 之后的话，终身受用。先讲一下，因为谢这个谢。Speechcraft 的话，你搞得到 Speechcraft，你其实搞得到比赛啊，可以搞一个工作坊啊、演讲培训营啊，都可以的。所以这个是一个很万能的一个项目，所以感谢。那 Amy 一下可以介绍一下自己吗？Official，也就是官方介绍自己。OK，I'm the member of the school Taipei Toastmasters，Taipei Toastmasters Club. I'm not an officer, so because I saw the poster in our live group, so I okay, it's my miss okay, I misunderstood. I thought is the this workshop
I aims to share the tips of the how to craft the storyline. So, but anyway, yeah, I believe in this workshop, I can learn something new. Yeah, on the Toastmasters journey. So, I'm glad to join this this workshop. Thank you very much, Amy. 那关于刚才你的 inquiry 方面的话呢，最重要的点就是，其实你出发点是想要练习怎么做好一个故事，对不对？那其实 Speechcraft 里面的工作坊里面呢，也会教到怎么做好一个 storyline 的，也可以教大家怎么去进修一下。因为这个本来的原因就是演讲训练营以及培训到大家都可以做好演讲啊，有对演讲产生兴趣啊，或者 IE 啊，就是这些component 都会在里面，所以你放心，会达到你的要求。Okay, yeah, I can learn the skills how to motivate the members to, you know, to deliver more speeches and, you know, to how to organize the speech contest, something like that. 好的，那感谢 Amy。那还有我们有王云林，可以介绍自己一下吗？他有穿那个。他放在那个 chat box， 他现在比较不方便开视频。哦，好，没问题。那我就直接。就是、China Toastmaster 的现任的会长。好，感谢我们王会长的到来。那最后我们有一个第67区的超人Albert 来介绍一下自己一下。Hello， 我是 Albert。那个，抱歉，因为我等一下大概在二十几分钟得离开，等一下还有事情这样。然后，就想听听看那个，Speechcraft 的 training 的内容这样。谢谢。好的，感谢我们 Albert。谢谢。那不用紧。那谢谢大家介绍了自己之后呢，我们就正式开课喽。也不是开课，就是一个讨论会，就让大家了解到和产生对 Speechcraft 的兴趣。首先的话，第一个部分呢，想要让大家了解一下 Speechcraft 怎么帮到人先。我们有幸就是邀请到 Sandy 呢来分享一下，他最近其实有去到一个国外的 Speechcraft 的训练营。那我想要让大家了解到 Speechcraft 对大家的意义以及帮助，也可以看得到他，其实我也是他师傅，也看到他过去几个月当中的话 Speechcraft 也令到他其实有一个小小的突破和思维的突破，所以今天很荣幸的邀请到 Sandy 来做一个小小分享，大概12分钟左右，那就想要听一下他这次去 Speechcraft 学到了什么，以及就是怎么把这些技能呢带给我们第67区。好，掌声鼓一下。Okay, so I'm going to say this in English. So it's my screen that everybody are okay to see it? Yes, perfect. Okay, so I just finished this project in United States and for 2 months online. So for me, this project is confirmed and it's a well-organized speechcraft project. Why? Because there are more people joined this club. This is a club-level speechcraft program. It's hosted by Heart to Heart Toastmaster in California, United States for 2 months. And it starts from July and end until tomorrow. So tomorrow will be the graduation for this speechcraft program. And the name is called Leader Worldwide Speechcraft. The purpose of this speechcraft program is not for senior Toastmasters, no. It's actually designed to recruit the new member into the heart-to-heart Toastmaster. So the main focus is to let the non-Toastmaster and junior Toastmaster make everything simple for them. So the project organizer, as you can see, there are two. One is executive director, and the other is the co-founder of the Leader Worldwide Speechcraft. Both of them are amazing women. And when I put the quotation mark, that means both of them, they also gave a workshop. So Linda gave a workshop about leadership and Cynthia gave a workshop about fear. And later on, she will also give a workshop on vocal virality. So they are the project leader of the speechcraft. The second one will be this is 2-hour straight training online. So it's split into two.
The first training would be 15 minutes. And the 15 minutes, he will put all the participants in the main Zoom. So the like 40 to 50 people here, they will stay in the main room to listen to 15's workshop. It will have one workshop trainer or two workshop trainer or one keynote speaker or two keynote speakers. It depends on the topic. And I'm here. But did you notice that my name starts with L1 and the others start with L2 or L3? Why? Because this is in order to correspond with the pathway. Later on in the second part of the training, he will put us into level 1, level 2, and level 3, three different breakout rooms. So we need to identify ourselves as level 1 or level 2. Like I said, this is not for senior Toastmaster, it's for junior Toastmaster or non-Toastmaster. So the training structure would be for like the first section, 15 minutes. Before I move on, think about it. Why do we need speechcraft? Or why did the non-Toastmaster, what do we want from Toastmaster? Well, I think as long as we make things in simple, humor, how to make humor into our own speech and make things in simple, and then the junior Toastmaster, they will think this is interesting. So Charles is the trainer. Within the 15 minutes, he made everything in simple way. This is his PowerPoint. So as you can see, all this simple and easy method from Charles to talk about humor, all the participants, including me, that we would know the basic idea to put humor into our own speech. That's the first section, the content. Design and use the skills from the humor into our own speech. Then the second part will be storytelling section. We all tell stories in the Toastmaster, but do we tell stories that's strong enough to influence more people? Or do we know how to make storytelling in a simple way? Now, Kelly could. Kelly was the famous motivational speaker. She was also invited to the convention to give a workshop and training. So she was a high-end trainer in the storytelling. So after Kelly took about makeover, actually, they invited a junior Toastmaster, Jen, to talk about a love story. Like I mentioned, the purpose of this speech program is actually designed to recruit new members into the club. So this new member just joined Toastmaster less than 6 months. So when she gave about her story and then moves back to Kelly, Kelly gave an evaluation, on-site evaluation about how to make her love story into a better storyteller mode. So for me, this is not just one-way training. It's actually put a harder part to the trainer. Trainer provides on-site feedback to the speaker. That's not just one way, and it's important to us. Why? For example, vocal variety. How many times you listened that somebody tell you that you should add more vocal variety in your speech? But the problem is how? Well, in a speechcraft training, that they make this easy and by knowing how. For example, this time they switch the direction of the training. They put the speaker, Caroline, first. Caroline delivers speech, yes I can, and emphasize a lot on the different vocal variety. For example, like dramatize everything she said. Then when after her speech, Cynthia gave her speech about secrets. And Cynthia will also analyze what Caroline has said and to improve, to be better, to use the vocal variety. For example, where was the pause? And did Caroline use the pause strong enough that as we understand her point? So it's also put in two ways, the on-site evaluation to the speaker. So vocal variety, I like this part of training. Other than this, the name of this speechcraft project is called Leader Worldwide. So they actually spend two entire sections to talk about leader. They invite the experienced Toastmaster to serve as various district officer roles. So when they talk about their own stories that it's convincing and it's strong,
So it make me think about why Speechcraft that would emphasize leaders into two sections. I think leaders that they speak, they need to speak to different people every single day and every single way. And for those two female speakers, when they talk about their leadership story, it was really amazing. So not only they are capable speakers, they are also capable leaders. Then other than the leaders part, they also introduced the program YLP. YLP is the program that are not from adults. So they are senior high school students. So senior high school students, currently leaders, that she meant share about her story about the Gable Club in the Dublin senior high school. So when they are talking about their own story, they didn't sound like teenagers. They just sound like us. They are well-trained and they know how to lead people and they are just teenagers for me. So before I move on to the second section, let me remind you one more time. Why do we need Speechcraft? And what did the junior Toastmaster or non-Toastmaster, what do they want from Toastmaster? If these two things, you make them together, you will come up with a different program. For example, youth leadership, vocal variety, storytelling, or humor. You can come up with different things. When there's a one-way training to the participants, they might not think about joining Toastmaster when we show them how to do it or when we show them how to practice things. So the second part of the training is actually much more important and much more for time for the participant to practice. Since this is online training, he put us in a breakout room. I was belonging to level one. I was not able to attend level two or level three, cannot. And the people who are in the level two, basically like 15 to 20 people there. So it's a smaller group. And then all the people here, they are working on their level one. The pattern, the first two, just like regular meeting, demo speaker, and then evaluator itself, just like our regular meeting. But the difference would be the backup. There will be feedback from the coordinator or feedback from us, from the guest when we join this. Then after the feedback from us, the group, this entire group are welcome to in the discussion mode to provide a feedback, not only to the speaker, but also to the evaluator. So within the 45 minutes, if time isn't used enough, we will move on to the table topic question. So these coordinator later on will become friends. Why? Because she's the coordinator for level one and she gave a clear instruction. She gave us a clear instruction about what was level one and what were the projects and how to fulfill those projects. So there are 8 to 10 sections. We stay in level one and we learn how to do all the projects in level one. For example, this demo speaker, when he worked on evaluation and feedback project, he had to do this twice. Actually, he did this like third time. Why? Because all the people who work on this project need to redo and need to listen to the evaluators. And then we also need to check how he improved. So actually he did this same speech three times, but we were part of his evaluator. And the evaluator also is from the set evaluator from the heart-to-heart club. But also they will pick any guest like me after in the middle of the training section. Because as long we learn more in the Speechcraft, we get to know each other. So we were okay to be a evaluator. For example, I was asked to evaluate the tech speaker from the Sri Lanka. So it was more chance for me to learn. Like I mentioned, the second section of the Speechcraft is not only one way, it invites more people to get involved. Why? Because the purpose is to invite people to speak more and get involved more. And this new member decided to join the club almost at the end of the Speechcraft, and then she signed out to deliver her speeches. So back into the original part, the beginning of my part,
When I say I finished the 2 months speechcraft program, and this is approved, very well organized, will be there are more people that sign up to join the club. So for me, this is well organized, and they also achieve their goal to recruit more members to join heart to heart to semester. Thank you. Okay, Lisa. Hey, it's Amy. Yeah, it's a very good sharing. Yeah, about the workshop. But the one thing I very important is I didn't see in this workshop is how to build the charisma and the confidence on the stage. Because in the club, I have seen, you know, so many guests, okay, they always say, okay, my English is not good enough. I have no confidence on the stage. So I hesitate to join the club. So if this workshop can include how to build the confidence on the stage. It would be, you know, it would be wonderful. Yeah. So now we move on to Q&A section. So I answer the question? Yes. Okay. It's my feedback. Okay, for this workshop. Okay. Okay, let me do it this way by saying this one more time. This workshop, this training is not in a regular meeting. Not in a regular meeting. It was actually designed outside of a regular meeting, and it was 2 hours straight. Two hours straight, and it lasts for like almost like 2 months. And American time would be Monday evening. For Taiwan time, it's Tuesday morning. So I'm saying that when they host their program, entire 2 months, the people who join this program, their confidence is building because through the different trainers and also through the second sections, when they are in, they know how to evaluate and when they know how to do the speeches, they actually get more confidence because I can see from their face because they make things easier. And also, for example, like I mentioned, they first talk about humor and they also talk about fear or leadership, and they also talk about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and common thing is storytelling and or vocal variety. So they collect the different topics that might be suitable for most non-Toastmaster or junior Toastmaster, and they make it simple and make most of them to practice in the second part of the training. So as long as they provide things in a simple way and people could practice and people would join. So 2 hours, but outside of regular meeting and also outside for not only one time, it's like 8 to 10 sections. Oh, okay, understand. Okay, thank you. Any other questions? Oh, Celia, please ask questions. My question is a little bit like Amy's question, because the first person that want me to have the interest, she, let's put it there, she was interested in learning English. When she knew that I am a Toastmaster, so she was very interested. And then when last month I say, oh, I'm going to organize this, and she say, oh, my English not so good, how can I do it? That's her questions, and she say, don't ask me to join. And then but the other one say, okay, I am waiting for your news. So my question is that, who in Taiwan, the person that want to join is, they are not Toastmasters, and their English may be not so fluently,
they know, but not they don't use it often. So that's the question: how do I give them confidence? Because just now Sandy's show is leadership, vocal variety. It's not they what they want. I mean the at the first step. What I want to, I'm wondering is how can I let them interested in English in Toastmasters? So that's the quite, that's the different things. That's my question. Okay, let me do it in this way. Yes. Let me do it in this way. Two ways I will answer your question. Remember I mentioned about the co-founder of this project, also the she conducted training here, controlling your fear. And this is actually the first training of the speech craft program. Because inside her training, she talked about all the things about fear, all the things about fear of public speaking. So she actually spent like almost like 14 minutes to talk about how to overcome fear. So it actually builds the confidence before anybody who would like to try public speaking and to reduce their fear. So since I provide these different approaches, then the second thing I would like to answer would be, since this is a project in United States, there are some people that from Mid East or me from Asia or people from South Africa, they don't speak proper English. Trust me, or Indian, they don't speak proper English. But the things would be, we are trying to speak English or we are trying to practice our language skill outside of speech craft program. Mm-hmm. I would like to say this. Let me say it one more time. We Asian people or Indian or people from South Africa or people from Europe, we don't speak proper or we don't speak very good English, but we would try to practice outside of Toastmaster. Well, I would like to say this way would be the speech craft program, if I were correct, may not reinforce a lot about building the language ability. But if we wanted to build the confidence from the people who wanted to join Toastmaster, we might come up with different things. For example, a side project of the Toastmaster to let them know more about how to improve their language ability, but maybe aside from the speech craft. This part, because this part is provided by Toastmaster International. It was a worldwide. So maybe language part may not be a focus in this part, but maybe we could provide side project. For example, we could provide different things to kind of like study group or things in the, after the second round to practice. Or the third thing would be assign a mentor to help to fix the speech or to provide something like personal phone call to reduce the fear of the speaking English publicly. That's my answer. Okay, understand. So the building the confidence has been included in the Cynthia's workshop, controlling yes. your yeah, okay. Yes, and it was put in the first battle. It was put in the first one to okay. reduce most people's nervousness, because we are and we were and we will always be. Yeah. Okay, crystal clear, thank you. So no more question then? Yeah. Yay, no more question for my part. So turn the power back to the trainer, Aaron. We still have Celia that wants to ask question. Oh. Okay. Just, I want to have an example from your friend, I mean, in that training, because your English is quite well, but I mean, can you give us one or two that just need, as you say that they English is not their nature language. Okay, for example, yes. For example, when I said I was an evaluator, for a lady from Sri Lanka, trust me, I may not understand fully what she was trying to say. I'm from Asia. I didn't understand the accent.
And sometimes, even sometimes, I mean, sometimes the accent is a really big problem for me. Even when we speak good English, because the people, for example, you can see there are different colors of people. And we all speak different kind of accent. So even for me, for example, I also talked to her. I may not understand her accent as well. When she, I think she lives in US, but her accent is neither Japanese or neither Taiwanese. She has her own accent. So all the people here doesn't really speak decent or 100% accent-free language. For example, our coordinator, I think she's from India, but she still has a little Indian accent. But she tried to eliminate like the part. For example, also like they have their own accent. It's actually hard for me to really understand, actually. So I think all of us, we are struggling to express ourselves and to speak English without disturbance or something. But it's not that easy. Did I answer your question? Okay. Yes. Howdy. Okay, so really really glad to have Sandy for giving a very nice beneficial speech of how she has grown. 那我就换回去中文台，就用中文来讲话，就是因为也方便到大家可以就是收听到整个 speech craft 精华。那现在听完了一些 benefits， 那我们就会可以讲多一点点关于你怎么可以参与整个活动呢？那我就分享一个小小的 PPT， 非常小，图为主吧，主要。那对于大家如果还不认识我的话，这就是我的一些头马的简历哦，那就这个不是重点，重点是今天我想要帮助到大家达成一个小小目标，就是说怎么更加清楚 speechcraft 以及怎么去举办一个 speechcraft。那刚才 Sandy 已经讲了关于 benefits 的状况底下呢，简单来讲的话是可以帮助到任何俱乐部，我强调是任何俱乐部。包括新俱乐部、潜在俱乐部都可以去。俱乐部的定义就是分会的意思，就是你可以去筹备给任何人，包括嘉宾。OK， 我要强调是包括嘉宾。就比方说，如果你想要开一个语言的一个就是 speechcraft 的话呢，在那一天，比方说周末的时间你想要搞的话呢，那也没问题。全部会员在到齐，以及你可以欢迎到嘉宾，如果对Toastmaster 有兴趣的话，你也可以欢迎到他们来的。但是唯一分别就是，会员是不收费的，嘉宾是可以收的。这也是可以帮助到，就是你们的分会呢，可以从一个角度去筹钱。因为我们这些分会的这些就是钱的状况底下呢，就是你搞这个 speechcraft 的状况呢，是有一些材料费用，你也要打印啊。你要有一些查些点吧，对不对？那如果作为嘉宾方面的话，他们就会补贴这一部分。当然不是收2000多块、3000多块，不是这样。OK， 只是很简单的，就是收他一些课堂费啊，就是因为 speechcraft 的那个手册是需要付费的。但是等一下还有一个福利可以给大家可以了解，也可以帮助到新会员很容易的踏上他们的演讲路径。为什么呢？是因为很多会员可能就会有一个问题，就是说，我刚新加入，我连破冰都不想讲，我也破冰也不敢讲。我英文不好，我中文不好，怎么办？那这个演讲培训班的状况底下呢，是给到他们更加大的自信，因为不是正常的会议的场景上。所以他们如果想要练习方面的话，宁愿找一个小数的人数，慢慢的提炼，但是有官员们一直做他们的导师来辅助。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有趣的点，就是说这个 speechcraft 不只是解救危机，面临危机的分会，也是帮助到现有任何的一个分会都可以加入的一个培训班。
这个培训班可以变成一个精华班，想象一下，你可以考一个演讲训练营，精华班4到8周，那你可以搞一个就是欢迎新会员了解到 Toastmaster 的精髓，那你可以设计整个 program 呢，当然我们有一个正常的一个官方的引荐方式，当然你也可以做一些调整，因为 Speechcraft 是有弹性的。作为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的你呢，你可以去设计好你自己的整个课件，就从一个另一个角度来讲的话，你可以帮助他们成长，以及自己也可以按照你想要进步的点去发展。所以 Speechcraft 呢的主要三个角度去看的话，就是一，如果一个分会的默契不是那么好，哎，官员和会员哎有点好像有点 generation gap， 或者不能沟通，或者就是有会员有一些担忧的话呢，这个是一个最好的平台来帮助到会员和官员们互相认识，也可以给到官员会员新会员们知道，哎，官员的资历哦，原来不是白流的，他们已经练习了很多年了，或者就是最少比新会员更加年资，所以这个也会帮助到那些新会员呢，可以更加容易上手。他们在例会不敢问的问题呢，他们就会在 Speechcraft 里面可以问，因为这个是一个比较开放性，是专注到他们成长的一个小小的一个 program。所以在比方说正常例会方面的话，我们可能就是有备稿演讲、即兴演讲啊，或者就是有点评这三个主要点，但是在 Speechcraft 里面都会有，只不过分别在哪里呢？分别在于我们会有一个叫 follow up plan。 什么叫 follow up plan 呢？就是有一个导师就会特定的去照顾到你的需求，一个新的会员的需求，那他们会有一个一对一的对接，以及就是有一些东西，就比方说有一些目标，他们也可以慢慢的达成他的目标。就比方说我想要做演讲冠军，我想要俱乐部冠军、分会冠军，哦，那就是有一个导师在 Speechcraft 里面慢慢的培养到你可以出去比赛。简单来讲，这就是一个主要的点。好，那正常来讲，一个 Speechcraft 包含了什么呢？每一次的 Speechcraft 都会有工作坊。刚才我们Amy 有问到，就是说，哎，那我怎么练习到，我怎么做好跟大家做演讲呢？会有这些 workshop， 这些 workshop 不是你只有你可以做的工作坊，你可以邀请到不同的比较著名的，比方说卖 Honda 啊，或者就是 D67 区的一些著名的俱乐部会员。你可以招他们进来做一些工作坊，来帮助大家成长。但是唯一一个条件，在整个 workshop 当中的话呢，这个 workshop 是包含有练习的。OK， 这个是要加强到一个点，就是说你的工作坊一定要有价值。所以我们邀请到任何的工作坊的工作坊的大就工作坊的 workshop speaker。就讲师，他们都要具备这个工作坊呢，都会有一些练习。正常来讲，那工作坊有包含了什么呢？等一下我会慢慢的介绍一下一个模板给大家可以参考一下。那里面的话都会有一个即兴演讲环节。记得 Speechcraft 呢是补充例会平时的会议当中的缺乏的点。怎么说法？就是平时我们正常例会当中不是每一个人上不了台吗？不够时间嘛，对不对？那在这边 Speechcraft Intensive 的话，每一个人一定要上台，每一个人一定要上台。好处在哪里呢？每一个人都有上台的机会。所以这个演讲培训班的主要点是每一个人都可以见证别人的成长，也可以尝试到发挥自己刚学到工作坊的一些精髓放在练习里面。所以工作坊永远是先在我们 Speechcraft 里面，一定要通常开始的时候呢，我们会欢迎大家去听一个工作坊先的。工作坊了之后呢，就会可以开始慢慢的练习即兴演讲，把你学到的知识可以放在你即兴演讲立刻去做到。那之后方面的话都会有备稿演讲。那备稿演讲是什么呢？跟我们平时有点不一样，因为平时备稿演讲我们平时是什么样呢？就我们可以选择我们要做的演讲项目，对不对？但是呢，这一个 Speechcraft 里面的话的重点是，我们会有一些特定的项目让要你去执行，所以选择的话，选择性是比较低，而是按照一个你去设计的方案。
什么叫你设计的方案呢？就是说你设计的方案，比方说 你六堂课，你设计的第一堂课可能就是练习即兴演讲，哦，第二堂课你就教大家怎么做一个演讲 crafting a speech， 你就请来一个工作坊讲师过来，就做一个怎么 crafting a speech。 那之后会有练习，对不对？练习做完之后呢，我就会玩即兴演讲。即兴演讲之后呢，大家不是一直在写稿子吗？在学习怎么写稿，对不对？那学习稿了之后呢，他们就慢慢准备，大概有15分钟时间，大家准备好稿子，欢迎任何的会员，当新会员或者就是官员们可以上台 demo 一下。这个只是一个功课而已，功课是他们要回家弄成一个稿子出来，但是要有一步一步来。所以 Speechcraft 呢，是把平时我们 Toastmaster 的一些会议当中更加细节化。所以比较有意义就是说，你搞起来的话呢，其实重点来了，你可以更加的针对会员的需求，因为每一个会员的问题都会提出来，有一个导师专门的去照顾到你的成长。导师是谁呢？不是 workshop coordinator， 不是 speechcraft 统筹，是那个俱乐部分会的官员们或者资深会员，让大家有一个更好的一个连接。平时我们就会做很多的不同导师计划，对不对？但是我们问心一句话，你几时会跟你的导师每周会聊一次天？所以这个是加进一个效果，就是说让你了解到导师的重要性。那为什么要强调这一点呢？是因为我们平时例会可能没有加强到导师这个部分方面的话， Speechcraft 是补充到这个部分，让大家意识到导师的重要性。最后有一个叫做 Match Your Action 是什么呢？ Match Your Action 的点的话是集中在于你怎么辅助到，比方说你这次注意到哎，我的抑扬顿挫不是那么好，那我怎么进步？导师们或点评者呢，导师和点评者可以不一样的人哦，先讲一下。点评者可能会跟你讲，做这个方向，那你就可以跟你的导师讲说，哦，我要这个方向要探讨，哦，我的肢体语言或抑扬顿挫不是那么好，那怎么办？那导师会给你一些建议，尝试什么练习？好，这个可行，大家同意了之后，这个可行，那我想要，下周四达到这个目标，可以吗？你下周三可以跟我练习一次吗？就会有一个更加好的连接。OK。主要的点，我们作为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或者就是统筹整个活动方面的话，是令到每一个官员以及会员都有足够的照顾，以及招揽到不同的工作坊讲师过来，以及令到整个会议有价值。这是我们作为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一个使命吧。每一次活动方面的话，你是一个每一次活动的统筹人。工作坊的，你想要找到哪一些大咖或者一些重要演讲者，欢迎他们过来分享。那个就会有一个部分，上次我的那个 Speechcraft 的一个 introduction 也有讲过，就是说做完备稿点评了之后呢，他会有一个点评者以及演讲者的对话，三分钟的对话在舞台上的。这个部分是很多人，这个是我为什么我加了这一点呢？正常 Speechcraft 是不是没有讲到这一点，但是我会加这一点是因为这个会令到 Speechcraft 更加提升的那个意义在那边。他们会有聊天，这三分钟的话我们可以不用就是不用听的话，因为每个人都是一对一的这样聊。OK， 每个人都是一对一坐在一起旁边的，我们来三分钟探讨，三分钟来进步，怎么下一次做得更好。你下一次准备的稿子，我们下一次主题就是这样，你想不想准备？好，所以通常第一堂课方面的话，通常是只是收听，任何新会员进来的时候先收听一下工作坊的需求。比方说他工作坊可能教大家怎么去 craft 一个 speech， 第一堂课可能就变成 craft speech 也可以，你去统筹 craft speech 之后呢，那下一堂课就要教功课了，把你自己尝试过做一个 speech 的话展现给大家看，无论好与不好都会有一个专人的人会跟你对接。这就是我们 coordinator 要照顾到每一个人，要有一个叫做 feedback， 就是会有反馈，你觉得你的导师或点评者有没有
跟进你啊。哦，你觉得你的学员方面的话有没有学到东西？这我们 coordinator 也要照顾到。这是我们从大角度去看，这是主要四个点吧。那当然在 Speechcraft 里面的话可以加一些元素是什么呢？可以加一些元素就是你 pathway 的一些项目，通常啊，比方说任何 Speechcraft 方面的话离不开两样东西，一就是要 craft a speech 演讲，第二就是学习怎么帮人家点评。因为你练习了之后呢，你也会开始帮别人点评，所以新学员方面的话先学习到怎么被点评之后，他们到第四第五堂课之后呢也可以开始学习点评别人。要不然那些导师以及官员们会很累啊，他们不出席怎么办呢？新会员方面的话可以学习到点评的技巧，那也可以帮助到新会员其他的新会员当中的互相点评这个技巧。当然我们通常的话在 Speechcraft 当中加除了这两个主要点以外，我们也会加回之前的传统 traditional program 旧的系统的那个元素。在我们的 pathway 的 level 3已经可以看到抑扬顿挫以及肢体语言这两个，也会建议给大家在你的 Speechcraft program 当中可以加的一个元素，因为这个跟我们的演讲非常有很大的关系。那刚才 Amy 讲到的就是说怎么做好一个故事方面的话，你可以加一个叫做 Connect with Storytelling 的一个项目在里面，在你的 Speechcraft Program 里面你可以招揽到一个工作坊讲师去做这个部分，或者就是说我们也会提供到线上的一些小小培训课，就是我们会讲关于如果你要做 Speechcraft 第一堂课，通常我们会慢慢的细节第一堂课要注重什么。今天我们迎新营呢是让大家更加的踊跃的去了解一下，其实有很多不同可能性，记得很多不同可能性。好了，那太多不同可能性会出现一个问题，是什么问题呢？选择困难症。什么叫选择困难症？就我不知道怎么搭配好多选择，那怎么办呢？那我这个是分享个人的一个小小的建议，那我就透过下一个 slide 也会讲得很清楚。第一 incorporation， 第一要了解到就是说作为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方面的话呢，或者 speechcraft workshop speaker 之类，你要懂得到那一个分会的需求，那一个会员的需求。所以任何的 speechcraft 要执行在俱乐部分会当中的话，我们一定要做一个调研，要了解到新会员或者嘉宾们他们想要见到什么。Okay， 了解之后呢你才可以开始去慢慢的设计。那你会觉得好懵哦，我不知道怎么设计。不用紧，因为每一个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的统筹人呢是有一本手册的， OK， 是有一个手册帮助到你去设计好你的这个项目，你整个六到八周的一个玩法。那这个本书呢有分两本，第一个就是统筹人的一本书叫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Guide。 你们每一位如果想要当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的话呢，你们就会有这本书， OK， 这个书要付费的， OK。 那第二就是我们会有一个叫做 Speechcraft Workbook 工作手册，那每一个新会员以及嘉宾们呢都会有这个手册。所以呢收费方面的话呢，请记得从嘉宾们一定要去收费OK， 因为这是给会员们的福利为主，但是我们也可以欢迎到潜在会员加入的状况， OK， 这也让大家了解到更加深入，就是说有嘉宾更加了解到你的分会怎么运作，那这个会有用。第二就是我做这个一定要做好宣传，宣传非常重要。宣传的话可以引导就是说不只是会员们哦，你可以招揽到其他分会的人也可以过来玩哦，不只是这样，你也可以去招揽到嘉宾，就是你附近的邻居们也可以过来玩。那你看到我特地放了第85区的一个 Speechcraft 的一个玩法给大家可以看得到，通常的话呢就会有这六个项目
我拿这个是比较经典一点点的，这个是我比较认可的一个方法，比较弹性处理，不是一定要按照 level 1 level 2 level 3这样玩法，而是可以做到第一个就是可以教大家怎么讲好故事，怎么 craft your speech 第一堂课。那第二的话就是教大家怎么去做好一个 Toastmaster， 就是怎么做好角色，因为新会员肯定很懵啊，不知道哎怎么做好一个角色，这个也可以帮他们辅助，因为一个 speechcraft 也需要角色 OK， 所以正常来讲我们也会有需要的角色。那第三的话，这个设计就有点不一样的点，为什么这个设计是加上去跟我们职场有什么关系？所以这个设计方面的话是靠你们去决定，跟我们 Pathway 的项目可以有关哦。所以它就是连接到就是说我怎么帮助到职场那个点。那之后方面的话，它会加了第四堂课就会加抑扬顿挫，抑扬顿挫的一堂课教大家怎么去在工作坊当中练习声音，练习讲一个同样的稿子，怎么加声音可以令到它增加光彩，那么有一些小练习做的。OK，我们平时工作坊当中的话，我们不可能在通常的例会，我们不够时间。Speechcraft 是专门做这样的东西，来补充我们不可能在平时例会搞的时间。那当然你会看到这边的话会有一个叫做 Organizer Speech 放在后面一点点，为什么会放在后面一点点呢？在这方面当中的话呢，我们有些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会尝试的一个角度就是说，哎，我不如让他们听了工作坊，让他们自己摸索一些创意点。之后呢，如果他们还是没有突破点的话呢，我们再加入这个 organizer speech， 怎么更加好？因为每个人都已经做好了，你看到头四堂课已经教了大家怎么去开始尝试做演讲或者做角色。那 organizer speech 那边方面的话呢，会加强就是说怎么 organize better on your speech。怎么去组织更加好一点，那么就会有量身定造，就是你的演讲稿不是有一个一对一的照顾吗？那一对一的照顾方面的话呢，就会解决到你这个问题。所以简单来讲的话呢，一个 speechcraft 的总要点，有一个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OK， 那第二个话就是人手方面的调派，就是一定要有六到八个工作坊讲师，这个可以外请 ，OK， 也可以就是在俱乐部分会当中的，哎，官员想要做工作坊，何乐而不为呢？可以啊 ，OK。那第三方面的话，就是一定要注重，就是说一定大家都有一个 workbook， 有一个方法要做。刚才讲了，就是有一个导师，每一个会员都会被安排一个导师，导师可以是官员们，或者已经做完 level one、level two。的一个会员都可以当成导师，因为这个是互相学习。导师难道没有东西学吗？可以学到东西的。那第四最重要的点的话，就是点评者记得每次都要不同的点评者 ，OK， 不要有同一个点评者。为什么？是让大家了解到不同的点评方式，以及不同的说话技巧。因为你是受益者，我看到别人给一些反馈，哎。A 我觉得很棒 ，B 我觉得哇我反感 ，C 我觉得还不错，你可以参考不同的计划，不同的那个点评方式。那最后方面的话，他这边集中的点就是令到职场上说服力强一点。所以这个 speechcraft 的设计呢，是偏向于职场的用法。OK， 所以这个为什么讲职场方面的话，是因为有公司企业俱乐部的。那企业俱乐部方面的话，可能 speechcraft 的话要更加配合到。公司的需求，我们就 speechcraft 就要弹性的去调整一下。如果是社会性的那种分会方面的话，那怎么做法呢？你可以弄到比较亲民一点的，正常的演讲技巧都可以放在那边。OK， 那第三个点我想要强调的点就是 be part of it。这个 be part of it 是什么呢？如果有兴趣方面的话，欢迎记得加我。但是 WeChat 其实跟我的 Line 一样的名字，所以如果你要加我的话，也可以在那里面加。那当然，我现在的分享方面的话还没完哦。好，谢谢 Lisa， 我现在才听得到，还没完。那还没完的点是什么呢？是因为我想要分享给大家
你将会收到的一些福利。第一的话呢，是如果作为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呢，今年很荣幸 Lisa 和 Doris 推出了一个系统，就是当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投十几名都会有那个 Speechcraft 的那个手册免费，不用给钱，不用交$20，免费，免费有，就是你当的话，你就会有那个手册，教导你怎么去设计你的课件。当然，记得要有弹性哦，因为每一个分会都是有不同的处理方式，不要统一化。永远我不会教大家最统一化，因为每一个分会都有不同的需求。有一些很资深的会员，难道你要给他出街的那些演讲培训班吗？不会的。我们会加强，就是说，哦，让他们了解到 Puffer 的话，让他了解到不同的项目，挑战他们也可以，让新会员也可以参与，也可以看到哇，这些资深会员的一些风采都可以的。那我现在分享的点就是关于我们的那个 Speechcraft 的一个 Coordinator Guide。我这个是一个复印版，我只是给大家做一个参考。Speechcraft Coordinator Guide 呢是每个人都会有的。当你做统筹人的时候呢，这个手册你会收到 ，OK？ 你会收到这 Coordinator Guide。这 Coordinator Guide 有什么东西你要注意到呢？就是它会教你怎么设计你的 Section One Section One to Section Eight， 就是八堂课。当然，你记得 Speechcraft 的话，可以不用八堂课，最少要四堂 ，OK？ 最少要四堂，你不要给一堂，一堂没用的，是最少有几堂课的。是一步一步来，你可以弄到八堂课都可以，没问题。第二的考虑点就是，这个 Speechcraft 可不可以放在我们的平时的例会当中呢？是可以的，如果你够时间的话。如果你不够的话，可以参考放在另外一天会员觉得，哎，我这个我想要练，我想要尝试突破自己，我想要周末有一个班可以吗？那你就可以设计一个班，让他们就是参与，以及你统筹的话，就招揽不同的工作坊讲师过来辅助到他们。工作坊讲师也可以去给他们指点哦，他们不只是讲工作坊这么简单哦，他们也会可以参考，就是不是有练习环节吗？那工作坊讲师也会督促他们怎么去，有没有对的方向啊，有做漏任何东西都会做。好，你会看到这边的话有四堂课，有六堂课的设计，以及有八堂课的设计，所以这个的话也可以给大家有一个参考。那可能有一些会员就会问，那有没有 Speechcraft 的中文版？我好像记得是没有的，所以状况底下呢，是你可以问我们一些解答的点。他会教大家怎么去找人。那找人方面的话呢，我等一下会讲解我们怎么去找人啊、哦，这个会有讲关于 fees， 我就放大一点 fees 这个部分，因为 Speechcraft 是可以收费的 ，OK， Speechcraft 收费的点呢，主要的点是关于要 cover 有任何的 material cost， 就是说你打印费用啊，比方说可能一些饮料啊。房间租费啊，也可以补贴的，所以你不用担心，尽情的收费吧。这个是补贴回给你作为统筹的一个活动 ，OK。当然还有啦，就是如果你要加一些一些奖励给他们的话，欢迎。作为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我们最强的点的话就是认可。我每次都会打印很多不同的一些 certificate 来认可每一个会员的成长。这是我非常建议的一点，因为我见到他们成长方面的话呢，通常我第八堂课我会做什么呢？就做一个迷你演讲比赛，让大家可以看一下他们自己的突破和成长。我也会偷偷的，也不是偷偷的，就是从我分享我之前的我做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的一个点吧，就是我之前的话呢是八堂课，那我做什么呢？是我把每一个会员上舞台的那个照片拍下来，一堂课、两堂课、三堂课、四堂课、五堂课，每一次都拍下来，让他们知道，哎，变了哪里啊？这个很重要哦，因为我们要做 Speechcraft 的话，是让他们见到真正的成长。所以我这个是一个 extra mile， 就是你可以不需要做，但是我这个做的话，我觉得就是看他的站的舞姿，以及我会录一个小视频。就是看让他们知道，哎，第一次、哦、我还很担心讲很多哇，现在第八堂课哇，好清楚哦，好自信哦，就让他们看一个对比。
这个才会延续到 speechcraft 的真正意义，就是有效果。OK， 那 speechcraft 方面的话，当然我们还有见到的其他的点的话，就是你会看到他会教你怎么去准备好你每一堂课。那每一堂课方面的话呢，通常是要不就是一周一次或两周一次，或有这边的话会教就是一周两次，因为刚才讲的这个是演讲培训班。演讲培训班你知道的，如果你一个月后你才练习的话，你只有你拖了一个月的没有练习的机会，所以这个是一个演讲集中营，让你可以短时间也可以见到效果，也可以帮到有困难的一些分会，也可以见到或者见到有一个新的出路，这是令到新会员凝聚的非常好的方案。所以之后方面的话呢，我们也会跟大区就是 district 讲一下，就是说我们哪一些分会需要帮忙的，而那些分会想要 speechcraft 的话呢，我们第一时间会通知大家，而你们就可以去跟他们的主席们 VP 的话讨论一下怎么搞这个 speechcraft program， 他们的角色是什么，今天我教大家去怎么去设计一下你们的一个 program。 我慢慢的画下去先了，你可以看到就是说这边的话会有，你可以看到平时例会方面的话就很像一个正常的例会的模式，这边的话会有一个开场，开场白的话就会通常就是你 workshop coordinator 会开场。 business meeting 方面的话呢，我们会跟进任何的东西，比方说如果有新嘉宾加入，就比方说你开了第三当堂课，哎，有一个新嘉宾要加入想要去参加你的演讲培训营的话是可以的， OK， 这个 business meeting 的话我们就会认可他们之类。那这边的话会看到就是有一个 table topics 即兴演讲，那即兴演讲其实是只是一个项目当中，当然我会讲就是说会有一个工作坊，工作坊在哪里呢，他们会放在这个第五个部分，这个只是一个 sample， 第五个部分叫做 speechcraft instructional program， 这部分其实是讲工作坊。 OK， 那工作坊方面的话你会看到就是四和六为什么会开始讲 Toastmaster Speaker 以及 Speechcraft Speaker 和 Evaluator 呢，是因为有分别的，因为呢有一些会员当中的话我们会出现一个状况，我给到你一个功课，你下周本来你要做一个功课出来，但是你没有准备好，那怎么办呢，那你只能帮人家点评，因为可以，我们 主要的点就是每个人的自发性，如果有一个功课给大家做大家不做的话，要留意留给时间给那些已经准备好的人，所以这个也是让大家了解到，哎，我不善用我的时间，我可能会错过很多。那也会讲关于 speechcraft assignment 这部分方面的话呢，这边的话是 assign 不同的点评者以及演讲者，谁想要下一周要做演讲的，就好像平时的例会当中我们做的做法。那分别在哪里呢，这个 speechcraft assignment for next session 呢，我们也会讲关于就是刚才不是做一个小小例子，就是有一个导师以及会员的一个三分钟的谈天时间吗，这个的话通常我们会在六和七中间会加，这部分是让他们有一个叫做 goal setting 目标设定，这个也是一个非常，我这个方法是帮助到大家可以优化整个 program。好的，那也会讲关于就是认可，记得哦，就是 speechcraft 方面的话也是可以帮到会员的，就是比方说有一些嘉宾啊，他们觉得哇这个演讲培训非常棒，我有兴趣加入分会，那第一时间准备你的那个 VPM 的 form， 就是会员 form， 会员的表格可以招揽他们进来。那做法是什么呢，如果你想要招揽新会员进来的话，有一个比较有用的一个方案，尝试了很多年都这个方案比较有用，就是呢他们如果要加入的时候呢，我们会他们不是有付费吗，如果嘉宾的话他们有付费加入对不对，那付费之后呢补回，记得补回来剩余的年费，那就会令到他们觉得比较划算了。对，这个通常就比方说拿例子，官方的话就是$45嘛，半年$90一年嘛，对不对，那一年方面的话哦，你看到你收到speechcraft 那些收费可能就是几百，那几百块，那可能就比方说$20，那他们只需要给剩下的$70，那就加上你本来的那个例会的
分会的费用，那就 不差额，那就可以了。那就这个样子，顺便令到他们变成一个会员，这也是一个非常好的材料，因为新嘉宾或者嘉宾方面的话的角度，要了解哪一个分会对他们有用呢？是第一，要了解到默契；第二，值不值得存在；第三 ，What is it in for me？ 就是价值。而 Speechcraft 是让大家参加这个活动的时候解答了全部这些问题。Okay? 那当然呢，就是你不只是一个人去统筹哦，你有我们这个团队都会一直辅助。我们也会定期的开一个 Speechcraft 的一个探讨会，那提出来任何问题方面的话，我们也很乐意的去解答。OK， 我们也很乐意的非常去解答你们的全部的问题，因为我们也会搞一些培训，在我们的探讨会，我们也会做一个小小的工作坊，让大家更加优化你们的演讲训练营。好的，那我们直接看下去方面的话，你会比方说这边的话会教你怎么去设计，记得这个设计只是一个推荐的方法，你可以去调整，按照会员的需求，俱乐分会的需求，记得这个部分是弹性的，这个只是一个例子给你了解到，哦，正常的方法是这样，但是正常方法的话不能统一化全部都很适合，所以这个是给大家做参考，所以 这本书呢会有大区赞助16本，所以记得积极的去参与哦。那当然还有一些工作手册 ，OK， 有一个 workbook， 这 workbook 方面的话呢，这些练习的话呢，作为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的你，也可以提供这些练习方案给嘉宾以及会员尝试。这个是非常极力的推荐，因为你看到 Sandy 他有分 breakout room， 他也有机会去点评别的人，你学到别人的演讲方法，你学到别人的强以及 挑战点，那对于你来讲新会员的话 最好的点就是看到别人进步，而也看到自己的进步，因为你帮到人帮到己嘛。头马的 Toastmaster 的一个总获点就是说 Learn to give back and you receive more，虽然他是讲 where leaders are made， 但是这个部分非常重要。这是 Speechcraft Manual 的一个小小的一个点。那我还有一些网页方面的话，我之后也会放在我们的Line 群里面。我们现在已经开始弄一个 Line 群，我们也会分享不同的连接，让大家可以看到世界各地怎么去创建他们的 Speechcraft。我会分享非常好的材料给大家，作为一个非常好的出发点。所以今年方面的话呢，我肯定会辅助到大家成功的搞好你们的 speechcraft。就算有一两个人有兴趣，不用紧，也可以搞起来。因为我以前其中一个 speechcraft 呢，开始的时候一个人报名，一个啊。那时候没有人，只是我有官员，刚刚官员们看到一个人看着我，我也含情脉脉的看着他，他们也激情的看着我，一个人你宣传做的好不好？不是那么好，对不起，那继续挑战自己呗、哦、那怎么办呢？那就宣传更加强调，所以我刚才讲的点是记得宣传好，你是帮分会去宣传的，这也是其中一个点。那我刚才讲的点呢，所有刚才讲的是讲线下的培训 Speechcraft， 你也可以搞线上的 Speechcraft。 OK， 我先讲一下有分别。线下的话我强烈推荐大家去尝试，为什么呢？你去尝试线下方面的话呢，你才更加的有凝聚力， 你去把整个活动去搞起来。但是线上的元素只有两样东西、啊、一就是宣传好就可以了，就是有一个平台啊，第三就靠自己啦。但是线上 Speechcraft 方面的话也要看效果，就好像比方说 Sandy 去到那个 Speechcraft 的话，那个是比较好一点，我们也看过非常差的一个，那非常差的话搞到令到大家都没有兴趣去看。所以我们每一次如果你要找线上的话呢，我们也会提供一个平台，这个也会在我们的第67大区当中的话作为一个统一的 Speechcraft。 当然有一个弱点是什么呢？你玩线上的 Speechcraft， 如果有100多个人、200多个人，你能确保每一个人能上得到台吗？不能。所以 Speechcraft 通常是给少数人，大概20到25个人左右。
OK， 通常20到25个人左右。如果你要玩线上方面的话，你就要有不只是一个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要有几个来辅助到你。OK， 要提醒一下，温馨提醒，你要几个辅助到你在线上啊。所以我们很欢迎，我们现在主力的推荐是线下的，线上方面的话我们也会搞，但是我也会给大家有一个机会去做一个工作坊，这也可以辅助到你 pathway 的一个境界。所以 Speechcraft 是对他来讲的话，虽然一个新的尝试，但是意义有三样东西我要强调。三样意义，我讲意义啊，这不是benefit。第一，你把你所学到的东西反馈给社会，这是我非常觉得很认可 Speechcraft 的一个点。那第二，在 Speechcraft 当中的话，你不只是在救会，你在救人，你在讲救人。为什么讲救人呢？就是可能那个会员就迷失方向，我准备要走人了，哦，你救起我的心灵啊！因为你做这个点的话，是因为 Speechcraft 是其实一个是急救箱，简单来讲，你从那个角度是一个急救箱，它是给到无限的可能出来，让会员有回那种演讲的动力。那第三 ，Speechcraft 的意义在哪里呢 ？Speechcraft 的意义就是刚才讲的救会的救人嘛。那如果从一个救会的角度来讲的话呢，你在分解或了解到，哎，这么多资深大咖，这么多非常优秀的演讲者，为什么留不住人？肯定有原因的。我们也会在 Speechcraft 里面的话，也可以了解到、探讨到有什么问题出现。所以最后的解答方面的话，就是说想给大家一个参考点，就是关于 Speechcraft 当中的话，刚才给到一个小小的模板给大家，就是 Speechcraft 可以这样做法。当然还有一些，我去分享多一个连接给大家，等一下看一下有没有。好，我这个是一个官方的一个大区的一个连接吧。这个方面的话，通常会有一页，我们会放我们全部的视频啊，以及讲解关于 Speechcraft 的话，我们也会放在那边。那 Speechcraft 这个，通常我们会设计一张纸，一个箱子讲解为什么会员想要尝试 Speechcraft。我们也会让大家了解到 Speechcraft 的意义，以及对于嘉宾来讲的话，这个也是一个快速，快门来了解到哦 Speechcraft 对他们有什么意义，有什么帮助。那 course 方面的话，它这个是从74大区来去拿一个例子，但是也会有不同的成功的案例以及分享。Speechcraft 到现在为止已经最少有10到20年的历史了 ，Speechcraft， 所以它已经这么久以来都长久不会掉，是因为它本来就有一个效果在那边，就好像 YLP 也是近十几二十年的状况底下才可以提倡出来 YLP 的。Speechcraft 也是，所以大家可以尝试一下 Speechcraft， 有什么问题方面的话欢迎也可以问我。这个因为今天是迎新营，所以我就讲了比较就有用的一些资料，如果真的讲到很 technical 很技术活方面的话呢，我们会拆解第一堂课怎么做，之后做一个彩排给大家看一下。所以今天的话我就讲到这边，关于就是Speechcraft 的工作坊，大家有什么疑问？有 FAQ。Okay, Aaron. Thank you for sharing. Yeah. I want to know in District 67, how many speechcraft conducted in 2020? 这是一个非常好的问题，好像听说只有两个暂时，因为我刚上任不久，所以给我时间去通知以及准备筹划。所以 Speechcraft 方面的话，在之前当中的话，不是很多的人了解到 Speechcraft， 所以就好像比方说 Celia 他也想要搞 Speechcraft， 但是不知道怎么搞，所以很多会员想要做，但是不知道怎么做，所以就停止在那边。所以我们今年的话，我们会推广多一点关于 Speechcraft， 我们会希望从几单位数字变成双位，我们希望达到这个效果。OK, thank you. You're welcome. Okay. 其他可以发问问题哦。Sit up, please.
那 Sandy 先吧，无所谓。其实 Aaron 刚才那个 poster 为什么就是第一你用85大区的部分为什么只有六个？是他的时间长吗？所以他做六个，还是他拆两次？不是，通常很简单的点啊，就是刚才讲了，你的 Speechcraft 的堂课有四六八为主。最少四个八个，所以基本上的话你可以设计六堂课都可以，因为你要知道最重要的时间还是你的时间啊，你作为 coordinator 的时间的方面的话，你可能有工作太忙了你就搞不起来怎么办，那你要自己要 commit， 当你开始的时候呢你就要持续下去，所以你要预计自己的时间有多少，这个是对你自己，比方说我知道我工作时间肯定很忙，我最多只能做六期，我不能做八期，没时间，我自己也忙，那怎么办呢？做六期就 OK， 但最少要做四期啊，四期是最基本的一个门槛。那四期怎么设计呢？通常我会给一个例子吧。如果四期方面的话非常紧凑，我会第一堂课呢会教即兴演讲，以及就是会教大家怎么去 organize your speech， 就是创写故事。那我就会在工作坊当中给大家有一些练习做法。那在剩余的时间方面的话，集中每一个人有上台的时间玩即兴演讲先。那第二部分方面的话，就是大家可以开始给大家十分钟的时间写好你的 opening， 就是有设计嘛，就是你的演讲的话会有设计 opening， 先写好你 opening 先。那 opening 大家准备好你 opening 之后呢，大家又再上台去讲。哦，开始 opening， 我们就会有点评者，对不对？来点评你的 opening， O 不 OK？因为你 opening 一开始，你之后的话，你慢慢的那些灵感全部会开始出来。你没有开始，你不会做到一个演讲，一定有一个有始有终的点。你能开始到，你之后就会懂得怎么去完结它。所以就会做一些小练习，每个人上台舞台做一个 opening， 怎么去 impress 我们？哦 ，opening 关于那个故事，好。那我们就会有点评者来点评，就是这个做法的点评呢不会正常的三分钟，因为呢你要注意到如果每一个人都上台的话呢加起来时间不够。那怎么做法呢？我通常会叫他们就是准备好 opening 之后呢上舞台，那 floor evaluation 大家都可以给反馈，那每一个人都可以自由的发挥怎么帮助到这个会员成长。 OK， 这个也是给一个给意见的机会。那所以第一堂课就差不多这样完了，我就会讲下堂课大家准备好你的练习哦。练习是什么呢？写好你自己一个破冰演讲，破冰的自我介绍，介绍一下吧，大概四到六分钟就够了，我们就想要了解你，这个跟我们 pathway 有关啊。 OK， 那我就会把 pathway 的东西引用在里面的。那第二堂课就是已经大家来的时候八成都准备好不是演讲稿了吗？对不对？那准备好演讲稿之后呢，不是有第二堂课有工作坊讲师吗？那工作坊讲师的话，我真就会集中可能就是抑扬顿挫 vocal variety。 那 vocal variety 方面的话就会教大家怎么去有一些练习。那好，那他们不是准备好他们演讲稿吗？从第一堂课，那第一堂课方面带过来第二堂课的时候呢，就可以加抑扬顿挫学到的东西放进去。OK， 那之后会有点评， 这次是正常点评啊，三分钟啊。那之后就会有一个反馈，了解一下，三分钟大家讨论一下，一对一，下次怎么进步。好，破冰了之后，大家有还有一个练习，下周要做的是什么呢？要讲一个除了你的自我介绍，现在您过了第一关了嘛？那第二的话就是讲一个故事，记得加你的抑扬顿挫哦。你第二堂课不是学到抑扬顿挫吗？那把你今天学到的东西放在你下一次演讲稿上。OK， 下一次演讲稿上。好的，辛苦你了 ，Lisa， 拜拜。好，那就是做这个部分方面的话，那他们会学到，哎，下一次我要做一个小故事，因为你最少有一个开始自我介绍了嘛，你下一个故事可以讲任何东西都可以啊，没有固定要求。那我就会变成就是说有一个部分，那不是有一些会员，有一些会员没有准备好他们的演讲稿吗？第二堂课。那怎么办呢？他们就要做回自我介绍这一部分，变成第三堂课的做自我介绍的部分。那就好像刚才 Sandy 讲的 Level 1只能做 Level 1，对不对？ Level 2就变成 Level 2的部分，同一个道理。你没有做功课，你就卡在这边，所以自律性很高。 OK，
OK， 那变成就是有两批了嘛，现在有两批人。那这批人是 右边我这只手 右手的话是已经听话做好功课的学员们，他就会准备加抑扬顿挫。那第二堂课没有做演讲稿的方面的话，他们的角色是什么？点评别人，他们也可以给一些反馈，不是有一些大家有一个探讨会吗？他们也可以给一些反馈。那下一次他们要做自我介绍的部分，这堆人在我右边的不是已经准备好已经做过了自我介绍了吗？他们现在才开始学习点评这群会员，第二批的会员。为什么这个点呢？是因为你已经做完了你的自我介绍了，你已经学会了，现在把你学会的东西帮助到慢你的一些会员，所以这个是一个互相支持的一点。当然最好的效果是每一个会员能同步的二三四上去， OK， 如果你同步的二三四上去的话呢，就很简单了，每个人都已经有自信的去点评对方。但是如果有一些会员卡在那边又没有做功课，那就会变成这个互相照应制度会出现。所以 总体来讲的话，就是整个作为统筹方面的话，你是给一些指点指引，令到他们只得到一些方案。作为统筹方面的话，你不是没有东西做，你有东西做，你不只是管理好他们，你要给官员们有一个更加深透的了解到 Speechcraft 的意义，以及你也可以变成他们的点评者。记得哦，他们有导师，但是点评者是可以随意的哦。嗯，这就是大概一个 speechcraft 的做法，正常的做法。每一次的 speechcraft 的话，大概一个半小时到两个小时左右。我们不会想要放在三个小时 ，OK， 因为太长了，所以通常是一个半小时到两个小时左右。那一个半小时到两个小时的一个集中训练班的话，你如果从一个培训师的角度来讲，哦，他们已经差不多没有半天了。那他们的话就会觉得，哎，这个非常有意义。Speechcraft 的项目，记得作为统筹人的话，你是可以设计的。刚才我给到的是给新会员为主，新会员啊，当然如果要旧会方面的话，当然有资深会员以及新会员方面的话，那个要做的法有点不一样，因为我们也要照顾到旧会员的需求。他们的旧会员需求是什么呢？要做更加进阶的演讲。所以你要照顾到每一个人的需求，这就是我们的 Speechcraft 的精髓在里面。大概就讲完，解释完刚才我讲的解答，有没有解答很详细你的问题？你第三个是 story， 那第四个呢？第三个是 story， 那第四个方面的话，我就看他们现在的进度如何，我再评估我自己，对不对？我就会评估一下，他们现在做到 story 好像不够强，那怎么办呢？那我不可能叫做一个工作坊关于故事啊，那我就尝试一下，哎，不如我尝试另一个角度，故事是形容多一点，对不对？要故事化，可能有一些人是比较集中在于逻辑思考多一点的话，就是 corporate presentation， 或者就是有说服力演讲，说服力就可能就是你可以变成第四堂课就加一个 sell speech。就如果我随便拿一个凉茶出来，你要去用两分钟来说服我们，这个你怎么去准备呢？这个也可以讲。最重要的话就是你如果要缺乏演讲稿、演讲项目的内容方面的话，看我们 pathway 63个项目都可以选择哦，你可以放在里面都可以。除了当然有两个例外，就是 HPL 不能放，因为 HPL 是一个长期的一个活动。那你的其他的项目都可以尝试作为参考，所以你看整个 pathway 当中有这么多项目可以选择，或者你觉得，哎，这63个我都不想选择，我想要放一个职场的一个培训 方案在我们的 Speechcraft 的当中也可以。所以你要帮助到那一个俱乐部，记得分会要记得他们的需求是什么。你不能就是搞一个我教大家怎么做好演讲稿，但是这个是企业俱乐部分会，那企业分会是 corporate presentation 多一点嘛，对不对？有一些技术活多一点嘛，你教他要讲故事，你讲故事老板都不开心啊，对不对？他们是想要就简单直接的进入到他们的需求，要帮助到他们职场的，所以企业俱乐部呢我们会调整。
我们也有就是社会型的话，我们就教大家技巧哦。如果你想要拆解 TED Talk， 就是 TED， 或者就是一些一些世界冠军的工作坊方面的话，我们也可以放在我们的 Speechcraft 里面，我就会通常放在第七期，第七啊。我们如果有做八个的话，第七期的话，我会放到就是说，我们今天的工作坊是讲关于有什么优秀的演讲方案，那我就会拆解两个世界冠军的演讲者，让大家参考一下他们为什么赢到冠军，他们的进步点在哪里，让大家可以探讨一下，让他们了解到他们的目标放在哪里。所以我通常会加第七堂课，就是会放在 World Champion 之后呢，第八堂课就是会搞一个 mini 比赛， mini 演讲比赛，让大家可以发挥自己学到的东西。如果当然，如果你觉得不想要搞 mini 比赛，不用紧，不用紧，那做一个 toast 也可以，就是把我们不是 path 有一个叫做 reflect your path 吗？就是反思你学到的东西吗？可以发现你学到了什么东西，这七堂课你学到的东西，大家的 testimonial， 这些 testimonial 的话呢可以收集起来，我们也可以放在大区也可以的。 OK， 好了， Lilia 不是有问题吗？刚被我抢了，不用紧，希望有解答到很详细了。对，没关系， OK， 现在该我哈。好的，我的问题是第一个就是因为我原先不了解 Speechcraft 是什么东西，所以呢我的设定只是我目前的设定是其实就是我的一些志工朋友，那我设定的是在那个地区的旁边，所以我们设定是我自己的目前设定是12点到2点每一个礼拜二，礼拜二这样子，目前设定是这样。可是听 Aaron 这样说要有一个很大的困扰，就是你要有讲评者，还要有导师。那我现在设定是十个人以下。我没有超过十个人。我现在要找的是十个人，十个人以下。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因为一开始这些人都是志工，所以他们不知道 Toastmaster。是因为我是 Toastmaster， 然后我们干嘛跟他们聊天，所以他们了解。想我推荐，因为我觉得 Toastmaster 很棒，所以我推荐他们来学。那他们就是有一点模糊，其实我自己更觉得是以为这十个人就大家就拿个资料来看一看这样就可以了，可是看这样讲起来他其实是相当的严谨，要有讲评者，然后还要有导师的这个部分，所以这个有一点困难，就是说讲评者你可以找一些朋友说啊，他你星期上班日你有空吗？变成这个问题就很严重了，因为通常我参加三个会都是在晚上，并没有白天的，所以这个问题非常的严重。然后第二个就是导师的问题，导师的问题必须他要有他愿意花精神去 follow 某一个，假设我找了八个人，那我就必须要有八个人啊，八个导师，是不是这样子？我不知道了哈。OK， 是不是一个人可以follow 两个？可以的，可以的。那就是至少就变成四个，假设是这样。所以你必须要找到四个很愿意去 follow 的，然后那个时他要来 follow 的话，变成那个时间变成你 double 的困难，然后再加上讲评者，如果他可以，当然他可以当讲评者，可是刚才有讲过说是不可以重复嘛，是不是？讲评者是不是我们尽量是不重复，因为让大家了解到不同点评者的一个对意见嘛，就是那一个时间点是不重复嘛，是不是？还是说你十次六次都不重复？那如果是六次或十次都不重复，那就很困难的，就是你去找这些人来其实是相当的困难。对，因为是我现在设定的是中午时间嘛。所以这个是现在我觉得最困难 的地方。那帮你解答一下。你对，最后一个就是说最后一个就是说你如何验收成果，需要成果吗？需要成果的展示。刚才 Aaron 是讲说可以做比赛，那就是一个好像一个
叫做实际上的成果。那我的意思是说，需要一个怎么样的一个成果吗？还是不要，你有办这样就 OK 了、啊、假设是说，或者是说我是办六次或八次，我设定是八次，我现在设定的是八次，那八次是不是最后假设刚才的一个课程从那个破冰，然后 get point， 然后到 story， 假设是三次，或者是根本就是在破冰就 跑不动了 OK 吗？我不知道啊，因为实际上我看这些人的，我要找的人的某些人是很害怕的，所以你要当到他破冰这个真正，以我自己为例啦，我自己当初在家的时候其实也很久，相当久啊，不可能说一个月两次，我就半年我就或是 五个月就结束了，我就很正常了、啊、我觉得除非是 native language 的 native speaker， 不然其实是很困难的。我个人的想法是这样，所以目前有的问题是这个。好，还有吗？如果没有的话，我先帮你解答一下先。好，那首先的话，你的主要点是关于这十个人是全新会员，完全不认识 Toastmaster， 对不对？那当然，我们 Speech Club 呢是有一个例子可以做帮助这群人的。那做法是什么呢？就会我们还是主力一个几个人一定要在那边，一就是统筹人，就是你嘛，对不对？工作坊讲师，这个工作坊讲师呢，可以变成就是第一堂课可以教大家怎么去做点评。好，那为什么要做一个小小设计在这边方面的话，让大家了解到演讲以及点评都是共同的重要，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元素。那第三方面的话，我明白到你的顾虑，就是说很多演讲者难道一周的话他们就会做破冰演讲吗？他们是可以互相的变成一个群。什么叫变成一个群呢？就是好像我们 LINE 群不是有十个吗？那么大家就可以弄到一个 LINE 群，大家可以丢那些问题出来。那大家丢那些问题的话，就是我有这个问题大家可以帮忙吗？互相的帮忙，因为你人手不够，对不对？那你人手不够方面的话，处理的方案就是互相的帮忙，就是你是变成他们十个的一个导师，先令到他们做好基础之后呢，你就可以慢慢的去集中在于工作坊。因为这个做法方面的话，我们也要看到需求是什么。需求就是十个人想要突破自己，那我的话我就会十个人拉一个群，那就我会分享一下我的演讲，我就会分享不同的演讲材料让大家可以参考一下，给一些世界冠军的做法，我们拿第67区的中文冠军演讲你可以拿出来给他们有一个目标设定之类。你辅导了他们之后呢，他们就会互相的，不是变成导师了，因为你导师人手不够嘛，那怎么办呢？就变成就是说他们互相的注意对方。怎么叫互相注意？就有一个叫 Buddy System，有 buddy system 做法，就是A 和 B 互相一个 buddy， 那 C 和 D 变成一个 buddy， 互相的督促对方哦，那么就互相做一个就是会互相的给对方的承诺，那就会执行，那就变成不需要导师这么重要的不是需要导师这个部分。当然导师是很重要啦，如果你找到人当然是很好，如果没有的话呢，你变成就是说这个互相的照应点的话，你就是他们导师。那还有什么要注意点呢？这十个人呢可能变成潜在会员嘛，对不对？也可以变成他们自己创会的，你知道吗？所以他们就可以自己了解到更加 Toastmaster 的历史了解到就是他们就自己想创会也可以。 Speechcraft 的其中一个原因呢是会帮忙创会的其实。所以我曾经也有出现过 Speechcraft 是一群不知道的人，慢慢的他们拉他们朋友过来，所以我们 Speech Club 是慢慢从比方说四个人变成七个人，就见到效果嘛，那之后变成越来越多人，之后就变成二十个人创会走人就那种状况。所以你刚才 Mentor 的那个角度方面的话呢，不用紧，我们 Speech Club Team 的话呢，你可以分享除了你的资源以外，也可以分享就是说他们有什么疑惑，我们Speechcraft 整个 team 是互相帮忙的，所以你的学生们，你的那些会员们的方面的话，也是我也会照顾到他们，就有我也会帮忙去照顾，所以你不会担心缺人，也不会担心就一定要有
一定要这样配对。那当然记得弹性为主哈。那最后方面的话，你的那个问题是关于就是 result 对不对？一定要有结果吗？一定要成就论吗？不需要，也可以不用搞比赛都可以。最重要的就是他们就好像你上完一堂课八期哦，我们就会颁一个奖，就是感谢你，就是。加入我们的 Speechcraft 演讲培训营八周，就是这个是认可你参与这个时间。那当然你可以问他们，就是说你想有什么东西分享呢？每个人大概有一两分钟的时间分享一下你们的成长，这样就 OK 了。所以我们通常会对于新会员来讲的话，我不会给一些很强的东西，就比方说我会设定就是说让大家，我去从一个有趣的角度，怎么有趣角度呢？我会教大家，就是说，我会准备一个演讲稿，我自己个人的演讲稿，那给他们就是有一个肢体语言，以及就是有抑扬顿挫，可能我工作坊其中一个先，那就让大家了解到，哎，抑扬顿挫可以影响到一个人的说话方式哦，就让他们来一个对话聊天，那让他们了解到，哦，我们平时可以影响到这么多人的，其实会有的。OK， 那之后就慢慢的开始，就是透过你的对话当中记得录下来。那录下来之后，你们发现到每一个人都刚才有讲过演讲呢，你只是不知道，对话也是一种演讲，那就可以让他们会听回他的录音之类。那之后怎么做法呢？就是哎，大家记得做演讲不难，怎么加令到这个演讲有价值才是难事。那大家就开始第一堂课的话，就是准备一些功夫，就是把你生活所见到的东西事迹可以变成一种演讲跟我们分享吗？给大家可以尝试一下，下周练习两分钟上台，不是即兴演讲，是两分钟你个人的分享，我这样就会调整给这个会员，这60个会员嘛，他们会担心是那一定要做演讲稿，不用，先大家开始分享一下你看到的东西，那他们就不会有压力了，对不对？分享两分钟，分享一下，哎，你今天最有趣的是，我、哦、看到有人踩的香蕉皮掉下来，我很开心。哦，不是，这很邪恶。那状况底下，就是你可以加这些元素，让他们真的是开始了解了。哎，我平时跟人家对话，其实是真的可以变成演讲，让他们有意识性。因为对于他们来讲的话，他们可能就会觉得有价值。好，那下一部分是什么呢？第二堂课嘛，他们就每一个人上台两分钟，对不对？那我就会做一个 floor evaluation， 十个人当中十个都是点评者哦。你们刚才觉得他分享觉得 O 不 OK 啊？有没有吸引到我们的目光啊？觉得有趣吗？来给一个评分，可能就会加一些有创意的，就是大家如果觉得很好的话，给一个这个，这个是我自己加一些资料啊。大家如果觉得好的话，就给一个赞美性，如果觉得不好方面的话不要给，但是要提出来怎么进步。 OK， 那这个是我会做到比较轻轻松松的玩法，这个只是一个例子哦。就是第二堂课我会做什么呢？刚才第一堂课就是讲抑扬顿挫嘛，那他们这次分享方面的话当然要加一些抑扬顿挫。那第二堂课我要做什么呢？第二堂课的话就会教大家怎么做一个 opening 开头啊，很简单嘛，我不会讲教大家就立刻做演讲稿，怎么做一个15秒钟可以吸引到我们的开头啊，就慢慢的拆解，把一个 speech 的整个结构拆出来，怎么做好你 content， 怎么叫 power free， 就是三个重点哦，怎么做好 conclusion， 怎么做好一个有 value 在那边，就我把整个 speech 变成拆解八堂课的演讲的结构拆解，让大家每一个部分练习好之后呢，第七套第八堂课可以把他们学到的东西变成一个演讲稿。那我变成就是第七到第八堂课才是真正的演讲。OK， 这就是一个小小的练习。因为我们每 Speechcraft 的状况底下，记得是我们有一个固定方式，有一个大方向，对。但是你们是 coordinator， 你可以控制，你可以知道那个方向怎么设定。所以我刚才按照你的那十个人，我就会提出这个方案。就是第一就是 vocal variety， 第二就是关于怎么做哦好 opening， 那之后方面的话怎么做好 content， 那第四堂课我就会教他们怎么做好 body language， 肢体语言。为什么我在第三堂课之后才教这个呢？是因为有 content， 你才有东西讲啊，你才可以教你的肢体语言啊，对不对？我就慢慢的这样按下去。那 body language 之后我会加什么呢？就会加大家就是说，哎，我们平时点评别人，对不对？那我们学习到怎么做点评，
要让他们也可以变成更加优秀的点评者，辅助到你 coordinator 的角色，因为你一直讲帮他们的话你会累的，他们也可以帮你的，其实他们也有很大的进步空间。所以第五堂课我就放点评。那第六堂课我们放什么呢？就是刚才有 opening 有 content 嘛，现在我们就讲关于 conclusion 了。对 conclusion 结尾、啊、那结尾方面有什么做法。好，那做完这个 conclusion 之后呢，你可以变成 第七堂课，就是哎，大家展示他的 conclusion， 大家可不可以听 conclusion 就知道那个故事是怎么样呢？还是你决定了就是 conclusion 之后下一个练习就是把你 opening body 和 conclusion 合并起来讲一个演讲。那这个做法应该很适合吧，没有不会觉得啊很担心的状况，不会的。嗯，像有解答到你。对对，我觉得这样子的一个设计可能比较适合完全没有真正接触英语演讲的一个的那个会的人呐、啊，应该是这样比较合适。对，我刚刚已经我可以接受现场设计给你了，所以已经设计完了。我已经帮你可以刚刚好就是设计，就是我刚才做一个小小的例子，就是作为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呢，每一个俱乐部每一个群众都有自己的方法，我们作为 Chair 就是帮你们去辅助你们设计，因为之后你们学到这个技能的话，你们就会帮助其他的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教他们怎么设计。对，因为这个设计是一个很长久的一个很好的技能。你设计会影响什么呢？比方说你设计人生计划也是一种设计啊。你在企业当中的话，你设计你的梦寐以求的官员，就是你要达到哪一个目标，也是一种设计啊。哦，比方说我作为培训师，演讲培训师，我怎么设计我的课件，也是一种设计。所以设计方面的话是有很大的弹性， Speechcraft 就可以达到这个效果。那另外有两个问题，就是请问一下，你觉得因为刚才的你的讲稿里面是说最好就是可以一个礼拜一次或一个礼拜两次，那我个人觉得以我看我们这些人的状况，一个礼拜一次都觉得很多了，很密的。嗯 ，OK。假设我是两个礼拜或三个礼拜一次，这样可以啊，以记得弹性的字啊，弹性。所以还是你要按照到大家就哎，人家已经讲了明，就是你的会员讲了明，一周一次很恐怖啊，那 OK。对。但是你要对对对你要了解一下，有利也有弊啊。先讲一下，我们为什么讲一周一次或一周两次的状况底下，其实是有一个很根本的原因。因为你如果放两周、三周一次方面的话，就好像我们平时例会通常是每周或每两周一次，对不对？为什么我们每一周或每两周都有一次呢？有没有问过这个问题啊？是因为我们可能会忘记我们需要的东西，之后就没有的练习。所以你们设计的状况底下，我会当然推荐是一周一次，是因为他们有自己的练习方面，不是有一个跟导师对接吗？他们只是跟你讲我的任务，我想要达到这个效果。好，那如果你的作为导师非常累，没时间方面的话，不用紧，他们要设定目标给你，做一个视频，这个视频是一个证据，给他们自己以及给你。所以你可以弄到两到三周没问题，这个是你的权利。那你想看一下你想要 Speechcraft 有效果吗？对， Speechcraft 的效果其实是你的定义，你放两到三周的话效果肯定不如每周一次或每周两次。 OK， 为什么呢？是因为他们两周就 每一周两次方面的话，他们就需要东西立刻就练。当然每一周两次我个人不是那么看好，是因为我都没有时间准备，我有工作啊，我有人生啊，我都没有时间做演讲稿怎么办？那一周一次我会推荐，一周两次觉得除非是学生就 OK， 那一周两次一周一次的话我觉得也是 OK 很平均的。好， Sandy 有刚才举手说什么问题？我觉得 Celia 的问题比较朝向于是创新分会的阶段性。那我刚刚看到，就是我刚刚听 Aaron 讲，还有我自己参加的部分是，我在参加已经有分会，那他分会已经存在了，然后只是要就是没有会员，所以要招新会员进来。对，然后我要讲的是第二个跟这个相关的是，如果是像 How to Hire Toastmaster， 他本来就有一个分会例会，可能他一个月就已经两次，他再加两个就是一个月两次的 Speechcraft 的话。
那等于对会员来讲已经是每个礼拜都去，就是每个礼拜都参加 TA 的 Toastmaster 了。所以我觉得以频率上面来说，如果是他已经是既有的分会，他是挪开就是例会之后再增加 Speechcraft 的频率。所以其实如果是自己的例会再加上一个月两次的 Speechcraft，以一个任何一个 Toastmaster 来讲，每个礼拜去跟每个礼拜参加已经算很厉害了。可是刚刚 Aaron 讲的意思是，因为 Celia 问的比较像是完全还没有成立分会的一个比较像是草创时期，所以其实针对这部分的话，有可能如果他们 OK， 的确是可以一个礼拜一次。可是因为他们本身没有例会啊，他们没有那个 club 的例会去参加。我觉得还挺分析的很到位，就是，哦，我们不看创会的那个角度，我们看是会员的成长为主吧。因为 Speechcraft 方面的话，就是我们集中就是就算嘉宾和会员方面的话，我们也是看这个点。如果Speechcraft 之后发现有效果，大家想要，哎，不如共同创一个会，那 OK， 那没问题，那就创吧。但是我们出发点不是创，我们出发点是很简单，就是为了他们成长。就好像比方说，如果一个分会你集中的就是招揽新会员方面的话，你会发现没有新会员会加入，因为你的目的性太强。但是你从另一个角度去看，我在乎的是每个人的成长，我做好我自己应该有的本分，我作为 coordinator， 我想要每一个人都超越我，或者就是做到你自己的演讲的巅峰，那就 OK。 但是记得，哦，Speechcraft 的那个培训呢，不是一次性变成就是非常强大的演讲者，这只是一个打好基础的一个过程。打好基础，要强调打好基础，因为 Speechcraft 最终的目标是可能创会就变成就是例会平时的练习，台上一分钟，台下十年功，不是 Speechcraft 的几分钟。这个让大家可以意识到那个效果。所以做完，比方说，他们可能四周，如果有一些拼命的，四周做了八堂课，那哇，学到很多东西。但是在哪里练习呢？我不知道啊，在职场上又没有机会发挥啊。我在平时朋友聊天也发挥不了，慢慢的会淡下来。所以他们就要加入头马会 Toastmaster。我们讲头马的意思是因为 Nate 会讲头马，所以我已经被洗脑了。就 Toastmaster 方面的话，就是演讲分会的状况底下呢，他们会集中的点就是说，哎，我们有一个平台给你继续的练习。那你学到的基础方面的话，我们不会影响到你的动摇。你现在的是集中学到更加高阶一点的演讲项目，所以这个是让我们预备到下一步的阶段。所以 OK 啊，就是，所以刚才给到你的很多的可能性，就是变化是由你去控制。记得以会员新嘉宾 的出发点为主，不是按照那个手册为主啊，手册是死的，人是活的哈。对，对，好 ，Hello， 终于开到你了，你可以解除静音哦。对，谢谢，我学到好多。我想请教一下，就是请问那个时间大概是怎么样的一个情况？就是比方说我现在想做 coordinator， 可是我完全没有经验，第一次做，然后我想用我的会做基础，然后就是我们会要有多少的时间，比方请讲师，请导师，然后做规划，做宣传，就是整个时间的计划。嗯，这个是一个很好的问题，尤其是对大家新手来讲的话呢，第一个考虑的点的话就是，你是要找一个场地，对不对？你刚才讲的是在你的分会那边尝试，那好，先跟你的 VPE 和会长主席讲一下，我想要加 Speechcraft 在我们里面，想要集中就是培训一下新会员以及潜在的嘉宾。那我想问一下，主席们，你可以，主席们和教育副会长可以批准我可以搞 Speechcraft 吗？得到他们同意之后呢，你就说我可以在普通平时的例会上，还是在于其他的日子都可以搞呢？了解到他们先，那之后的话，我就会准备一个问卷，大概给大概一个周的时间去做调研。那当然我们不只是探讨新会员方面的话，我们也会跟主席们就是讲说，我们想要建立好更加好的关系官员们以及会员们，因为他们有点脱节了，我想要建立啊。那我想请问一下，你们会支持呢？支持方面的话，你们可不可以当导师？
这个也是要准备时间，大概一到两周的时间聊一下 ，OK？ 聊了之后方面的话，下一步我们就要看探讨的点就是说，好，找到了，可能有一些就七个人当中，可能有三个人有兴趣 ，OK？ 那已经好了，有三个人了。那新会员方面的话，新会员方面的话，我们状况会弄到就是说，这个是可选项，我们不是 B， 因为当听到人家 B 一定要去，那。人家不会去，可能就医院。如果为什么一定要去呢？我们平时就有会议会啊。那我们这个是可选项，这个是帮助到新会员们更加的容易上手 pathway， 以及了解到演讲的精髓。那如果有一个吸引点呢，宣传也需要两周左右。所以我之前有在我们 Speechcraft 的那个群里面，已经有讲过，就是说通常准备功夫需要一个月的时间。一个月的时间，要足够宣传，要足够的沟通，以及就了解到他们需求，你才可以有很好的开始。如果你麻木的随便丢一个 speech card 出来的话呢，人家会觉得你准备不好，反而会有反效果。所以通常一个月的时间宣传方面的话，可以官员们就是 VPPR 帮你宣传，这个是一个占尽地理的一个效果。就是因为你在这里，如果对于 Sealer 方面的话，新的话，那怎么办呢？那我们从十个人当中的话 ，PR 海报就要靠 Sealer 他，或者就是找一个朋友来辅助一下宣传。那宣传方面的话，你的集中点，那十个人哦，招到十个人了。那我想问一下，你要不要再招多十个人的发你的那个海报，在不同的？就我以前做法就是要创一个新会的，我做的是什么都放在星巴克，跟星巴克那个老板讲一下，我可以去放一下吗？这个是想要帮助到大家的，你可以选择不是为了宣传，我只是想要搞起来这个。那跟他们讲一下，就是说，可能就是我想要用你们的场地作为演讲的公开的场合。那可能跟他们讲，就是说，每个人可能需要买一杯星巴克咖啡，可能就为了场地费。那当然，他们就是这个是从另一个角度去看，那就有场地的，也有免费平台被我宣传的，那就我创。我第一次弄的那个 Speechcraft 那一个星巴克的时候呢，我记得有大概30到40个人来。那慢慢的，当然这些人就越来越少。为什么？就是因为有一些人就是为了兴趣，然后想看一下发生什么事，来过来。但是留下来的人是想要自己进步演讲，所以我主力就是招揽工作坊讲师，找一些非常优秀的。你要筹备一下找工作坊讲师嘛？你不是只是找一个嘛？找一系列的嘛？那几个准备好了之后呢，我就会开始去做出整件事情，就是第一堂会有一个介绍头马 Toastmaster， 那就会介绍就是我们今天的工作坊的主题是什么哦，关于就是肢体语言的效果对我们的平时的对话的影响，那么就那工作坊会有一些练习，大家参加的话，那我会在海报里面写，就是大家要准备一张纸或一个笔记簿，那大家可以说就写下来一些学到的东西，那我们就会弄一个群。弄一个群了之后，那就大家有兴趣过来的话，也可以拉你的朋友过来。所以我们平时的话，就是有从40个人掉到可能十几二十人，再掉到可能就是大概八个人，因为要经常来的话，可能对他们有压力，但对他们来讲，可能只是一个兴趣，因为他们本来没有那个。我们销售有点，就我不是从事销售行业啊， OK? 我是培训为主，所以我们从一个销售角度来讲的话，他们通常来就是为了兴趣，第二就是熬就是耐性 endurance， 那第三的话就是本来他们可能没有这个需求，明白吗？本来就是没有这个需求，他们只是来看一下对他们有没有用。OK， 那他们知道有一些人用的话，你就会留下来。那之后方面的话，我们就会如果我们做 Speechcraft 做完了之后呢，我那时候做的状况，我不是为了创会，我只是为了去搞一个 Speechcraft。那我就会教他们，你可以去不同的俱乐部分会，那你就会加入做会员。这就是我最后的效果，不是为了自己的俱乐部。所以大家就之后加入的时候，你加入了哦，好的，那就变成朋友。这个是一个从另一个角度去看的一件事情，所以，对我来讲 ，Speechcraft 没有了解到 Speechcraft 之前的话，你会觉得一头雾水，不知道什么东西。那之后，其实当你发觉到那个 Speechcraft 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个是黄金保护，就是它可以解救很多东西。第一，也解救到有危难的分会，也可以令到会员以及官员的默契配合，也给到会员有一个需求的解决方案。因为私底下有一个培训的集中营，就是
你无论做错任何东西，那边都不会怪你，因为这个真的是练习嘛，你去那边就是为了学习啊。你在平时演讲会的时候，你会讲我做错怎么办，压力，因为肯定有压力的，那这个不会有压力，因为这个是真的是讨论会，大家真的是互相的学习，大家都是同一个目标，进步。但是在演讲会方面的话，有些人会变成展现，我就是要展现我自己演讲，哦，没有准备好，我都不敢上台了，被逼上去之后就不来了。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观点，就刚才讲了，就是一个月一个月的时间会比较充足，因为你要给宣传的时间也够渗透到附近以及或者就分会里面。对不起，那关于讲师的部分哦，就是我们聘请讲师的时候，当然就是我们可能首要目标是，比方说，比方我们第67区全部都很知名的演讲者或讲师，可是就是有没有可能是我们会里的资深会员，可是他可能没有那么知名，然后没有到那个讲到那么好的程度，可是他可不可以透过一些准备然后一些练习，然后变成这个课程的讲师，然后对资深会员加入这个 Speechcraft Program 就会蛮有动力的，就是他们等于自己也可以再往上成长。非常好的问题，但是我想要给 Celia 去答一下，我刚才常用的句子是什么？Speechcraft 最重要的是什么？你刚才最重要的是干部。最重要的是干部。我一直 snap 的干，哎，对，我觉得一直听到的是干部。干部就是一定要总。对，可是所以经过这样子的听起来，我就觉得我就有一个 idea， 就是觉得是如果是这样，因为其实我没有一定要创会，并不是这样，我是要介绍 Toastmaster 给这些人。我的目标只是这样子而已。所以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刚才我不知道这怎么云林、哦、我是运林、他的想法给我一个 idea， 我就觉得那我可以在这个八堂课里面把我的朋友，我 Toastmaster 的朋友，如果谁有空，他可以精通哪一个部分，可以请他来做一些、就是一些当讲师当训练者，我觉得可以把他们放进来，那这样子对，那我就可以设计这些，有的人很有趣啊，有的人很风趣，所以我是觉得 OK， 应该是可以这样介绍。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这些来的人 training 的人，他有什么 credit 吗？我先解答雨宁的问题，再解答你的那个问题，就 credit。好，首先的话，你有达到我一半的 answer， 就是答案，就是可以找回自己的人。当然，为什么呢？是因为我想要讲的点是弹性。这个是一个平台，这个是一个也是一个舞台。有些会员想要做长的工作坊，他们肯定在自己的例会是没时间，对不对？因为通常要花很多时间，那么我们可以叫不如你可以做工作坊啊，让你们练习一下你的，不是有 level 5有一个18到22分钟的工作坊吗？哪一个例子，那你就可以在这边做，也可以的。我们也是欢迎到，为什么呢？刚才有讲到一个强烈的点，就是给官员以及会员连接嘛。难道资深会员不是会员吗？你要创建整个分会方面的话呢，你要令到每一个人都有更加认识嘛，就是让新会员们了解到，哦，这位大神我想要了解到他，他就做一个工作坊， OK， 更加好了。我们最重要的就是让大家有一个自己发挥的光，新会员要练习进步，资深会员可能就是想要帮助下一代下一节，那我就给他机会去讲。你作为 special coordinator 可以请任何人都好，如果我会加多一个小小的建议的话，我通常呢，如果是不是也不算是很资深方面的话呢，我可能会看一下他的工作坊的那个 PPT， 就是我会看他的那个 PPT 来过目一下，到底有没有符合到你自己个人的标准。你不要把那个标准放得很低，就是说我们做一个演讲训练营，当然也要达到自己的个人目标，就是你工作坊要做得好，你不要随便找一个刚刚加入的做工作坊，完蛋了，这个会反效果的齁。所以刚才你的那个建议是可以的，是当然可以，你可以找任何人，人是 coordinator 的工作，找人，
那当然找人方面的话，我们的做法是什么呢？我们是背后辅助，就是你们会员有一些问题问到你啊，你不懂怎么解答，我们在这边，我们不会让你孤单作战，我们是会陪着你一起去帮助这些会员。对，谢谢，不客气。然后 对不起，那我还有一个问题啊，当然就是欢迎问。刚才你给我们看的那个例子啊，就是给那个一个公司行号的六个 sessions， 然后我注意到他们有三个 sessions 是英文，三个 sessions 是中文。请问在选择训练语文上面有什么要考虑的地方？还是回去那老句话，就是你要了解到会员的需求。如果你想要把整个 speechcraft 方面的话变成英文的话，宁愿建议统一化英文。OK， 你要做一个中文的话，就弄一个新的 speechcraft 出来，因为就是语言方面的话，你互相换来换去，英文中文的话，除非只有一个特例，除非有一些新会员只懂英文，有一些会员是只懂中文。那你做这个状况底下，你就要调整，你就可以做一个考虑，因为不是每个人都是双语，你可以自由调，会令到很多乱的东西，所以建议就是说，宁愿统一化，省了很多麻烦。你要再做一个新的语言方面的话，也会有那些普通话的需求，那就直接去那边，对不对？好 ，Sandy 又举手了。那我要回那个云云的问题。云林是那个。Aaron 他的那个 poster 就是85大区是香港跟一部分的中国大陆，就是南方的部分。85不是啊，要澄清，85是上海。哦，对不起，我是89。就是因为每个地区的 Toastmaster 会有他们的特性，所以有可能是上海或者是华中地带他们那边的会员的组成，或者是关是就是他们的干部他们的特性，然后。就是不一样，应该是说就是应该是他们产出来的语言的需求不一样。然后第二个是我想要接着这件事情问 Aaron， 像台湾我们台湾或者是像香港或者是像大陆的普通话的，到目前为止没有人做过普通话然后完成就是这个工作坊嘛，就是中文的，然后都没有人申请嘛，所以难道都是英文吗？这么多年下来，你说不是十几年的 speechcraft 吗？有中文的需求啊，当然了，我们要自己设定，就是还是回去那一老句话，你要了解到会员的需求。如果整群会员新会员都是中文 OK 的话，那为什么不做中文的呢？如果那个是中文分会，你本来加入那个分会是中文分会来的话，就华语啊，那你就弄一个华文的就普通话的一个 speechcraft 出来啊，也可以的。给你帮助到的会员，有申请，有成功的用中文的训练方式，有成功的申请。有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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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然有啊，为什么不会？对，但是就是我说第67区还没有，我不知道，就是第67区刚接受不久嘛。但是其他的有是有中文的。所以只是那个 menu 没有中文 ，menu 是没有中文，对 ，menu、okay. 是没有中文，但是有中文的，就好像哪个比方。哪个例子好像 pathway 当中的话，你有英文手册，难道你不能讲中文演讲吗？不可能啊，你可以讲普通话中文演讲啊，对不对？你可以在中文俱乐部，你不可能在中文俱乐部讲英文演讲嘛。就是这个是一个弹性点，就是你手册虽然只有英文的状况底下，我们中文方面的话，我们也会做一个小培训，就是来补充一下，因为没有官我们没有翻译嘛，那我们就只能就是这样做法啦，对。所以就是如果我们其实在训练的时候 PowerPoint 就是简报用中文的，大家看得懂意思，其实我们可以流通就好了。这可以，对，如果呢会员新会员以及官员们需求中文，那就中文就 OK 啦。OK， 所以是完全没问题的，弹性对。那请问讲师或者导师一定要是 Toastmasters 吗？会建议是的。因为 Toastmaster 状况底下，我们 Speechcraft 是 part of Toastmaster， 不是一个给人家宣传商业的平台，所以我们全部的99%都是邀请到就是 Toastmaster 里面的会员，因为这是给他这个是一个 Toastmaster 的 program， 但是有例外。例外可能就是八堂课，我可能有一个例外，那例外就是我请了一个比方说香港非常著名的搞笑选手 comedy， 就是做一个幽默的，那我想要加幽默进去的话，
那我就邀请一个非常知名的人过来，那就为了幽默，那就会给一下不同的感觉，就是有一个对比，这也是可以的，你可以邀请到其他的，但是主要还是 Toastmaster 会员，是，因为 Toastmaster 会员，然后每一位，啊，是，对不起，但每位导师还有讲师还有就是工作人员全部都是义务性的，对啊，所以都是 Toastmaster 来的啊，就是好像平时拿个例子，我现在交会费，难道我要做演讲吗？不是，我为了帮他们做点评啊。是对，所以像我们到这个年纪就玩了这么多年的 Toastmaster 装备，演讲已经做腻了，当然有一些突破点，重新要做好，没问题，尝试一下，但是我主力还是点评来辅助新会员成长，这是 我的一个角度去看。嗯，好，珊姐再问呗。哦，对不起，还有三姐，请问，我欢迎很多问题，很好啊，这个是录下来的嘛，对，是，对哦。真的觉得就是像那个 district officer 有一个角色叫那个 extension chair 推广部的干部，我自己这样看，推广部的干部其实比较短期，他们其实不像 speechcraft 就是实习，就是四到八次的部分，我真的觉得他们是我们的一群可以 recruit 进来的对象，因为他们有目标导向，可是他们并没有 speechcraft 就是这些统筹的能力。那我想请问你，就是像 area director 或 division director， 因为你刚刚整个谈的就是 club level， 我会问 club level， 我们会问 district 的官员们，就是尤其是district trails， 就 Lisa Doris 他们，以及也会问，就是关于现在我们整个大区，就是整个 district 当中有哪一些分会是面临可能少过十二个人的话，我们也会集中的就弄一个叫做 customer base， 那我们的 special coordinator 呢就会帮助他们，当然我们会委任 special coordinator 是在那一个城市，就如果你在那个城市你就帮助那个城市，不是要跨区去到台南比方说，对，我们就会有一个就是每一个人你在所在的城市当中你就会照顾到那城市的一个会员，要不然的话你就台北去到台南，人家有时间吗？你那边时间啊，搭火车，你不用，就要搭车，你家人呢不用管吗？当然要啦。所以这个点的话，是我们可以，我们主要的对象也是有 club coach， 也希望他们也可以参与在这个计划当中，就是俱乐部教练，他们是为了聚会嘛，我们是其实跟他们的目标是一致的，所以我们就是为了提升整个会。俱乐部分会的一个默契以及团结心，让他们对演讲有一个热心在那边。好，还有什么问题吗？欢迎越多越问题哦。还有一个问题我要解答先，你先听到我，反而想到我一个问题，我问我自己，刚才灵魂上，我问我自己那个问题，你还有问题？我知道，我问到我自己一个问题是，大家在观众上的话，看来。现在现场的话有一个问题可能大家会觉得那如果这种情况出现怎么办，那个情况是什么呢？我搞完了 speechcraft 之后我可以再搞多一次 speechcraft 在同一个分会吗？是可以的，是可以的， OK， 是你可以再这样做。我刚其实也想问的就是怎么不善用就是 district officer， 举个例子，我是 E3 跟 E5 的，就是如果我这边我说服了我的两个 director， 然后我就直接为了我们的 area 跟就是一步就是做好了，然后只是重复而已啊，只是复制，就是复制与重复跟重新敲 director 的重新敲 trainer 的时间啊，所以其实做一次可以请他们 area director 过来也是啊，就比方说你要救的，比方说你要救的分会是 A 分会在你的 division， 那你找回到 area director 来做工作坊也可以啊，因为这个也是共同的一个点啊。对，同样的东西如果是带状的就是五到八次带状的，我做一次跟做五次，其实做第四次之后就会很开心啊，大家一起做啊，开心，对不 对，同一个道理。你想的比较天真一点，但是有时候我们要把它变成现实化。来解答关于刚才 C 的那一个问题，刚才已经帮他解答了，那问题是哪一个会有 speechcraft credit 呢？ credit 的话只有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有， OK， 但是有一个好消息，就是我最近问了关于 Pathway DTM 的点的话呢，
因为我最近申请两个 DTM 嘛，同时间，那我就报名，我就其中一个是 Speechcraft， 他就问我一个很奇怪的问题，就是你是搞了 Speechcraft 做 Coordinator 呢，或者你已经搞过 Workshop 呢？哦，其实原来 Workshop 也可能会有哦，所以 Coordinator 为主 ，Coordinator 是肯定有分的 ，OK， 但是 Workshop 的话就看他多少次支持你，就可能变成他也是半个 Coordinator 这样帮助你，那就可以有分。这也可以做得到，所以是到时候东西就是放在 digital file 里面整个上传，所以是 coordinator 或者是 possible trainer 有可能。因为我这个是最近收到的一个点，但是 coordinator 是确定 100% 有 credit 的，你要搞完，你要搞完了整个四六八七，看你要选择哪一个，搞完了之后你就有 credit。或者就是我好像看到就是 workshop speaker 也可能会有这个，我要去澄清。但是我看到 pathway DTM 的时候，他说 coordinator 诶 or workshop speaker 啊 ，workshop speaker 也可以啊。那我就帮我问一下先，这个我可以问一下。要不然的话，就是好像有苦没有 credit， 那就很伤心哎。但是你要考虑一点，就是如果我们给 workshop speaker 有那个 credit 的话，那对不起 coordinator， 明白吗？你知道为什么那个角度吗 ？Coordinator 要负责八期 ，Workshop Seeker 过来一期而已啊，就有吗？所以这个有一个不对，不公平的点，这个我要去帮大家澄清一下。但是 Coordinator 是确定是有的。好，请继续问问题。那请问可不可能，比方两个会一起办一个 Speechcraft？ 啊，好多，越来越多的创意了，是可以的，是可以的。一样的，对，若会我们若会就是大家一起玩，然后就是我桃园一个，你台北一个，大家一起玩，而且可以共用。是的，那有一个好处在这边方面的话，就是这个 speechcraft 的话呢，既然是两个分会方面的话，为什么不会有两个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呢？简单的问题了。桃园我负责，那我去台北，我再帮你 man， 然后你过来桃园我负责。就是我刚才只是拿一个例子，就是你可以变成两个，因为两个分会嘛，嗯。就还是不鼓励两个做一个，还是两个做两个？两个一起来辅助。哦，变成你明白吗？是两个分会，那我就可以办两个 coordinator，因为一个从一个嘛，那就一起了。举个例子，就是我在桃园，我可能不会常常去台北，那是我们的东西是可以共用的，就是我们可能讲师可以共用的。还有就是当导师怎么给回馈的经验，也可以就是短一半，比如说短一半线上，50%上联络，像现在只开 Room Meeting 就没有地区上的限制，所以就是甚至我们的导师是可以互相帮忙的，我永远可以接台北来的电话。所以我们，所以我们会 district 的角度来讲的话，我们是会做一个可能每一个月或每两个月一次的一些 speechcraft 的 coordinator 一起讨论会，以及会有一些小工作坊来帮助大家提升技能，这个我们会肯定会辅助的。就有时候我可能会做工作坊，我也会请到一些大咖过来，就一起来帮忙做工作坊，就透过线上，但是线下的你就用这些灵感来去帮助到他们了。不，我刚刚是想，比方说，因为最，比方说建议的是四六八次嘛，那比方说我们觉得啊，我们设计出一个完整的，要八次才能真的确实学到一些东西，然后觉得有成长，然后那我们可不可以一个会负责四堂课，然后就是，你知道 special coordinator 不是一个分会哦，是一个人哦。所以你如果你刚才讲的那个例子，就是两个分会一起来搞吧，然后那其中一个人负责四堂课，另一个负责四堂，可以啊，当然可以啊。是，可是那这样申请 credit 的时候，是，可是我们推出的时候，就会推出的时候是一个 speechcraft。对，但是你推出的那 speechcraft 的话 ，speechcraft 的状况底下，你可以列出来你的 speechcraft 的日期啊。因为你有做过这件事情啊，我们是最后记录的是你推出的 speechcraft 的日期来做记录的。就那对啊，继续。所以假设说十月份做一次，四个月，然后我隔年一月份我再做一次，然后就是四次，我可以
就是拆成中间两三个月的间隔，然后我分开就是加起来，然后总共有八次，这样也可以吗？也可以啊，但是我刚才讲过的一个点就是说，如果你放两个月一两次，刚才跟 Celia 讲了这个很非常详细的点，你越少机会练习你就会越淡、嗯、功课又不做，那怎么办呢？ Okay. 大家哎，一条梦哎，两个月哎，我很忙啊，忙什么？照顾小朋友啊，哎，工作呢？功课呢？有做到演讲那个我没有做，我忘记。说密集的把八次拆成两半。通常是我们会把我做法就是每一周一次，我做法这个八次， okay. 那通常是每周一次。那个做法就比较好一点点。如果你要做到疯狂一点的话，就好像学生们的话呢，那就可以变成这一周两次，两周乘以四，那八次，就基本上的话就是四周搞定完，一个月内搞定完。但是你要考一下他们自己那时候是不是在考试呢？是不是期末考试呢？对，这个也要考虑哦。这个是你要了解到你的观众的需求。作为设计者的话，你要考虑到不同的层面。这个设计呢，也可以除了 Speechcraft 以外呢，你也可以放在你的一个叫做一个 pathway 的一个项目，就是就是有一个叫做 Manage Project Successfully， 这个也可以加在你们的那 pathway 里面，也可以做到的。因为你在管理好整个八期的活动啊，你在管理好这个项目啊，这个也变成你的 pathway 的一个演讲项目完成。所以你就可以看有什么东西可以兑换下去，这是一个很好的点。好，谢谢，再问。我刚才听说要申请嘛，哈。那第一个，我不知道这个申请书是不是在那个 coordinator 的计划的那个 menu 里面，这是第一个问题。Oh, OK。第二个问题就是说，因为我本身想说我要先写一个计划书出来，大概的计划书，那就是很浅显的计划书，那就是等于是自己乱写呢，还是按照如果我拿到了那个 coordinator 那个手册买的或是怎么样，不管怎么样就拿这个手册再去看这个手册，然后依据这个来写出来，还是说我现在自己就可以什么就自己来、我懂。好，那么我先解答你第二个问题先。那首先的话，我会建议你先看了那本手册先，因为那本手册呢很多的精华，你也可以学习到怎么去弄一个活动。你要先学习怎么走路，才学习怎么飞。所以对我来讲的话，我已经学飞，因为我已经懂了嘛。那对于来讲的话，你先了解一下，你觉得这个方案是不是适合你要帮助的分会？你要这个问这个灵魂性的问题。你了解哦， 是不行的。好，那就参考一下哪一个演讲课是我可以放在我这个 Speechcraft Program 里面呢？它有一个例模板给你参考嘛？那哪一些可以放在你帮助这十个人呢？这个就可以变成，就是你有一些东西来辅助你先，而不是麻木的走错一个方向，有一个宝典应该是说，所以参考那个宝典。那刚才你第一个问题，我要你可能重复一下，因为我现在短暂记忆的。申请、申请方面的话，申请呢是有两个状况的。申请方面，关于 pathway 当中的话，现在今年到明年的状况底下呢 ，pathway 的 DTM 的话的申请模式，是要去自己去 submit， 自己去去给总部。但是你要报名做 speechcraft 方面的话，要跟我们。尤其是我了，我要知道你们去搞嘛。那之后方面的话，他们需要证人，就证明你要去有搞到 speechcraft 的话，我作为 speechcraft 统筹的话，就知道你有搞过啊，那就会帮你写来支持一下，你有真正有举办过这个。对，所以我需要知情。对，那我要跟你申请的话，我必须要具备什么吗？没有，你有一个好学的心，你有帮助会员的心，以及对 pathway 有一点点的了解，最少我讲了解意思就是 level 1 level 2都有了解过吧，有做过 level 1，或者你旧系统的话，你有做过 CC， 那就 OK 了，最少你有一个演讲基础先，你才了解到那 speechcraft 怎么做。那我想问一下你现在应该有 level 1 level 2吧？我是 DTM， 你是 DTM 啊 ？OK， 那就肯定没问题啊。
只是如果你对 pathway 可能不了解方面的话，那我就会辅助到你。但是你是 DTM 吗？你是 Distinguished Toastmaster， 我是 DTM 吗？我是 Disappearing Toastmaster， 哪个例子就可以，真的是可以，就是我们很欢迎，就是尤其是 DTM 来帮忙的话是非常好的，因为你可以分享你之前的经验在里面。我主要是因为我觉得我是做到 DTM 以后才觉得这个 Toastmaster 真的非常好，尤其是年轻人，所以我才会想要做这个。那最后一个问题是说，刚才讲的会用的问题，会用的问题，就是说，coordinate 有手册，那 coordinate 不管手册怎么来，这是另外一个问题。第二个就是这些人需要买手册吗？好像不需要嘛，只是有印印东西给他嘛。对，就是很好的点。我如果是 trainer 有东西，我就帮他们印嘛，或是给他们让他自己印都可以。然后刚才我也已经找到一个地点，就是让大家喝咖啡吃东西，然后各自去负责是分担，大概也是差不多是有这种想法的。那所以就是如果不是要营运手册的部分或是什么，基本上就是有什么花费就由出席的人去分担嘛，大概就是这样，是不是这样？澄清，你大部分对，我先澄清一下几点先。第一，关于收费方面的话，我先讲从头到尾的一些收费的考量的点，让大家有一个思想。第一个就是每一个 special coordinator 会有一个手册，当然头16名 special coordinator 就会有那个 special coordinator 那个本书，你就不用给$20了啊、你就省了那个钱了。你加入的话你就可以开始去学习到，我们就会有一个大区 logistic 就会给到大家有那个手册出来，因为大区今年赞助。那第二收费，那收费方面的话，我们是集中在于嘉宾收费而不是会员。为什么呢？是因为会员这个是 additional 福利来的，每个会员呢都会有一个工作本， Speechcraft 有统筹那本书，就是那个手册。会员呢是有自己会员的手册的，是有的。好，问题来了，如果你把你的那个项目改良了，就你的那个 program 改良了之后，那怎么办呢？那个本书就不需要，但是那本书呢只是给大家有个参考。我们要考虑一下，就是 TI 有自己的版权，所以呢我们通常不会建议大家去复印的，因为这个是官方，这个是他们花时间弄整个东西出来。但是就是很简单的点的话，就是我们会在工作坊，我们线上工作坊方面的话，我们会做几个小小的培训，让你们了解到那个 workbook 有包含了什么点，你们在你的培训班就工作坊，或者就是在整个课程的时候，整个两个小时的时候呢，你可以加什么元素进去，我们也会辅助到你们。就我是会拿 workbook 里面的资料来帮助到大家，我会拿一些精髓符合到你们的需求，而不是只是拿那本书，那我不如把整个本书丢给你就可以了，对不对？但是 workbook 的话是按照本来你原本那个设计，如果你跟足了那 coordinator guide， 那 workbook 就有用，不跟足的话变成新的东西的话， workbook 就没有用。那 workbook 是 optional 啊，就可选项，但是 coordinator 需要，因为你最少有一个开始嘛，对。所以这个 cost 方面的话呢，coordinator 如果你是16名以后的话，就要付$20之类。那会员方面的话不用付费，嘉宾的话付费是什么呢？付费可能打印费，就比方说你那个手册方面的话，你要给 PPT 对不对？你本来预留了八个会员，但是有多两个嘉宾，那八个会员我就要打印他，因为他们是我们会员啊。那这两个是 additional， 是多出来的，就是潜在会员。那但是我们没有义务，因为他不是会员啊，但我们打印的话，他们就要收费，我就会收他们的费用，打印费。我们买这些食物本来只是给会员啊，那你加入的话，那你不是吃我们的干粮吗？那当然可以收费。这个就是一个小小的一个收费的状况，所以 Speechcraft 不是免费的，是可以收费。就比方说我在香港的话，如果要搞一个 Speechcraft， 我通常会搞一次，如果对于会员的话是 free 免费。那但是如果是 potential guest 想要了解的方面的话呢，我就会可能每次收费大概是70块、80块左右，跟我平时就跟 guest fee 不一样，
因为 Gatsby 是平时领例会嘛，但是如果要做一个 speech craft 的话是 intense， 他们会有学到东西的话，我就会变成80块一个人港币啊，然后你可以对比一下。对，那当然之后方面我刚才已经在我的工作坊已经有讲过，就是说啊，如果他们来了四堂课五堂课给了400多块，对不对，80乘以6大概左右啊，都480块。哎，那他已经给了差不多半年费用了，那不如招他们做会员呗。那 就有些人就会这样开始考量一下，哎，不如抓他们做会员啊。如果你要加入会员方面，你只需要给多200多块就可以了。嗯，对，那不是200多，90美金等于多少？哦，我数学差，我记得是要给90美金兑换了。总之你剩下付费方面的话，你就可以跟他讲，哎，如果你加入会员的话，你前面的钱都会，都会变成就是你会费是一之后，你就要补充你剩下的钱，那就变成会员了，那也可以帮你们招生。所以我们一个，如果我们是八堂课，假设了是八次，那我们就是八次是一整个 package 一起宣传。还是每一堂课算一个单位，然后那参加的人可以这样分次吗？然后我135次可以参加，246不能参加，我们可以这样子接受参加者吗？很好的点就是有几种收费方式的。 OK， 首先有几种收费方式，也有几种的宣传方式。好，先讲宣传，先宣传方式方面的话，你可以一个海报宣传87都可以的。对，你可以每一期都可以放一个，哇，我们有一个工作坊大咖就是这位，我集中在于每一期弄八个海报，要不就是弄4个海报，那么弄一个海报还是你的选择。 OK， 是这个是第一点。那第二点的话就是他们加入这个 speechcraft 方面的话，你可以选择两样东西，一就是他们来哪一个课就要付哪一个费，这是第一。那第二的话就是他们一来就要来八堂，你不来这是你损失，但是我们弄这个课程的话就是不能中间加入，这个也可以设定，这是看你自己想要怎么选择。我个人来讲的话，我通常会我如果是一个新会的话呢，我通常不会有限制，就是说你中间不能打岔进来，我会让他们就是他们可能带朋友一起来学习嘛，我就不会限制。但是对于一些比较资深的一些会，那来到的话是一个福利，你一来你就要加入八堂课，你不加入你就不给八堂课的费用的方面的话，你就无法加入这个精英班。这个也可以做法，看也是会看回那个问题，看俱乐部的需求，看分会需求，看会员需求。对，你看到很多弹性吧，对不对？很多可以 mix and match， 我们简单来讲。是，有道理。那比方说如果是真的就是八次都好好来，然后也做功课，然后做演讲做练习，我们最后会有一个比方 certificate 或什么吗？会有 speech， 我会有一个 certificate 是 coordinator 要用，那我们会给一个官方的头码 Toastmaster International 的一个模板给你，去放他们的名字进去就可以，你就可以打印出来，这放漂亮一点，因为这个是他们也一种骄傲吧，一种认可吧。是，通常但是一定要完整课程的。对，那就可以鼓励到每个人来了。对啊，你不可能就是来了两次就有，所以看到一个来了八次有一个设备，那个八次就我都没有见过你，你为什么拿？对，就是这样。对，好，应该是说就是宣传的海报可能题目可以先定出来，那可能像八次的部分可能砍两半，我刚刚提的就是你砍两半，一次先四次出来，然后主题出来，那保留跟就是保留讲师跟动的权利，因为我参加的那个 How to Heart Touch Master 它其实就是这样，它的东西是发 email， 那它是把那个它没有把 content 打出来，可是他把时间敲出来，他把时间很明确的敲出来，就是 always Monday。那他的东西就是一个礼拜之前，他再把正式的 trainer 的东西跟 poster 他才会重新出来，所以他也没有画死，他没有画死，所以他就是等于每次七天前，每次七天前都 update。可是他的优点是很密集的两个月，对，然后他保留 trainer 的空间，因为 trainer 很会动来动去，因为不可能你一个 trainer 动你就
整个要就是重新再改，因为这样其实对、嗯、对那个 Scrap Coordinator 来讲真的很累。然后第二个的、嗯、我的疑惑就是包含自己像我在整个两个月的过程中真的也是人来来往往，包含我是线上参与的，我也不一是线上参与的人就算同一个 level 我每次看到的脸真的也都不太一样，可是有的人很阿扎里加入两次他就缴钱，可能要住美国吧我不知道，而且可能住美国跟或者是那个墨西哥那一带就很阿萨里，没有时差的部分就阿萨里两次就缴了，然后后面也就不参加，因为他就直接进到分会去了，对，他就直接进到那个画图号分会，因为有的人会看很久，有的人他可能连续六次都参加，然后突然又决定不要，所以有时候是参加的人有很多一些因素在，可是他们真的碰到像中间我放的那两个人，就是那个 Kelly Swanson 跟那个在讲 vocal variety 或者是很棒的东西的时候，他们就很阿萨里钱就缴进去了，对。那有的是看一看，像我就永远不可能进去这个 hard to hard first master，、嗯、是因为真的是时差 ，I cannot，、嗯、I would like to but I just cannot。嗯，是参与的人其实很多因素是在参与的人手上，可是你真的点燃他的想要参加的火之后，他们就很阿扎里就进去了，就。可能讲师真的很重要，就是讲师讲得很好。我想讲师像 Kelly Swanson， 还有就是 Mike 那个 Page 那个 Micro Page， 就是很强的、嗯，然后又愿意 support club level 的，又愿意 support club level、嗯。然后我们其实没有付他钱，对，这很重要。我们没有付 Aaron 钱，就是可是我们有接一等的讲师，就是没有，就是所以我本来以为。收的费用是付到讲师去，我本来以为没有收到，我们一分钱都不收。对，所以因为这样子其实可能很难找到愿意无偿提供服务的讲师，我觉得有动力啊，有啊，有解决方案啊，就是因为你的工作坊刚才已经讲了，就是有几个渠道，第一个就是平时你们的会员，刚才我们雨宁也有讲过 ，Celia 有讲过，就是我们有一个会员想要做18到22分钟，但我平时例会做不了做，这个也是一个渠道啊。第二，有 DTM 的很久不讲话了，但是我们不可能不认可他，邀请他过来，为什么不考虑呢？那这个也是让大家可以发光，每一个人都有发光的位置，所以不是我们一定要请到哇大区的大咖，不会，也不，我也不可能。你们不可能，就好像比方说我在最少40到50大区都有邀请我家做那个怎么去筹备你的 online contest 或者就是交 pathway， 那我难道我能分身50次吗？我每一个小时都要做一个工作坊吗？不可能，那没时间呢、啊。那同一个道理，就是我们还有很多的新血液啊，我们还有很多的不同的发挥发热的一些新会员，就可能加入了一年了两年了，他们对系统有了解，他们可能参加过比赛，他们想要做的更加多有意义来反馈给社会，为什么不招揽他们过来呢？完全可以的。哦，好，还有多一个问题，很好的，刚才有一个问题，同一个工作坊讲师可以做两次吗？是可以的哦，是可以的哈，只是可以做两次的工作坊哦，就你可以跳了，你不用限制，就是说你来了一次了，你不能再来。我要给你一个人，不，你不用了，你可以给他们多一个机会去这样做，这是非常 OK 的。那我问你，如果是以 technical 上面的设计，如果是 online training， 然后 Aaron 三个分会同时要求你去帮忙，三个 coordinator 同时请你去帮忙，同样的时间，可是你是 online training， 那三个都可以让你去 get involved， 就是 count as one trainer 吗？你知道我的意思吗？如果三个分会一起做 speedcraft， 然后同时拜访你，请你做一个 online training， 就是我一次性做三个，就三个分会加入我们线上平台，那我就一个分身三次，对不对？不用你一次，可以一对三哦。一对三个俱乐部哦，那还是做一次，还是做一次，因为我帮助三个嘛。但 workshop speaker 是看一次啊。但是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就刚才讲了，就是如果两个分会的话，你就可以选两个领头人了。但是 workshop speaker 就不一样。workshop speaker 其实有机会，我要这个我还要再确认，是不是 workshop speaker 有没有一个数量你要做到，你才可以满足到 speechcraft credit？ 这个我还要去问，这个我还不清楚，所以不能答你。
好，谢谢。我现在有两个问题，就是第一个问题就是，因为我想要我在跟他们个别的一个 line 里面，我说我自己有跟他讲说，我要稍微简单的说明这个 speech craft 是什么东西，是什么意思，很简单的意思，可是我现在不知道怎么写。哦，你就可以讲演讲训练营。这样就好了吗？对，如果中文的翻译的话，就 speech craft， 就教你们大家怎么去弄好你的 speech， 或者是做好 speech 更加精炼，这就是我们的一个原本方案。对，当然如果你要介绍给不同人士的话，演讲训练营有不同的意义，这个你才可以讲得更加详细。对。OK， 那第二个问题就是，刚才有讲到申请的问题，那我想 Alan 您来申请嘛，对不对？对对对。这个申请里面有计划书吗？哦，没有。你申请的状况底下，你就想要做 coordinator， 没问题。OK， 那之后你就我不会看你需不需要第一，就申请方面的话，不用看那个计划书的。但是你要做之前，我就需要看。要做之前。就做之前我就要看，因为我要帮你过目一下，看有什么可以优化它。因为尤其是你们是新，在这边的话，我们就会帮助你来做优化。但是你报名，任何人都可以报名。刚才讲的那个要求在哪里？如果讲任何人的话，任何人已经可能做完 Level 1 Level 2， 或者就是换旧系统的话 CC10， 为什么呢？是最少对演讲有基础先。你不要无端端的去统筹，之后我连作为 Toastmaster 没有一些了解，你就做 Coordinator， 那说得过去吗？就同一个道理。所以就通常是要做好基础功，刚才讲了 Level 1 Level 2、最少有做过。如果你做完 Level 1的话，我就可能要面试那个人，面试那个人看他有没有 potential， 因为 不要一个棒来筛选的全部人。如果有兴趣的话，我通常不会埋没，不会限制他们不能参加的。我通常会说，你想要挑战自己没问题，我给你这个机会去尝试，但是你要经过培训，以及就是做一个就是之后做一个工作，做一个项目来做一个报告书嘛，就刚才讲报告书，我就要看过，我觉得 OK 的话，你就可以去。就我会，对，我对这要求会要求人选。所以这个报告书是有格式的。报告书没有限定格式，刚才讲的就是我就说设定我的八堂课是怎么做法。OK。大概知道我八堂课的每一个主题是什么，对不对？我今天要集中在肢体语言，我下一堂课就教大家怎么去 opening， 就是 how to organize your speech opening。那之后就是第二个就是 how to organize your speech content body， 就这样，就你可以这样设计。当然呢，如果你要更加详细化的话，是帮助你自己，不是帮我。更加详细是什么呢？哦，你第一堂课你要做就是关于大家学习到，比方说即兴演讲哦，那你的课堂的那个两个小时的安排怎么样？你要做的这个详细化是帮助你自己哦，不是帮我。我是主要看你的课件是不是适合给每一个会员。对，所以报名是没限制的。对，就是我觉得有两个部分可以回答了，就是我觉得适合参加 Speechcraft Program 的人可能要有一点点就是演讲的基础，然后有当过一些干部，就是基本上他会知道 Toastmaster 运作方式，没有之前到就是可能一年以内就是连 Level 1都还没有完成的人，或者是说举个例子，像云林现在是现任的社长，所以其实有在当社长的人其实也是可以参与 Speechcraft Program， 因为社长通常都会非常为自己的分会着想，所以我觉得这样的人其实也蛮适合 Toastmaster 的。可是没有当过干部，或者是真的是一年以下，然后连 Level 1都还没有完成的，可能就是 Aaron 要 interview 过有潜力的，就是可能才比较适合进来。我觉得没有当过干部不是一个最重要的点吧，因为 Speech Craft 其实没有要求一定要当过干部，反而是在乎就是说你对头马有没有 Toastmaster 有没有了解，我们讲这个了解。那你天兵，就好像我，比方说，我第一年、第二年的话，我对 Toastmaster 已经非常了解，但我不想当官，难道你就限制我吗？不可能的。对，就是这个是一个可能点，就是我们也会问一下，了解一下。如果那个人我没有当过，我完全不知道 Toastmaster 是什么，我当了一年，我只是讲过一次演讲，
我根本没有跟人家聊天哦，那我就要问了，我就要面了，我就要跟他了解多一点的。那第二个是因为这件事情我有先问 Aaron 了，就是 Speechcraft Program 跟 HPL 就是 Manager Project Successfully、这两个事情可不可以一起做？ Aaron 跟我说可以，所以是不是只是时间性的不同，或者是我的 HPL 就执行两个 Speechcraft， 因为时间性就是两个月这样加起来就会像是一个 6 months program，或者是我做三个 speech prep，不是，你误解了。Manage project successfully 方面的话，不是讲关于时差，就是做乘以三次、四次就等于就 manage project successfully。你要知道，首先 pathway 那些项目的要求先 ，OK， 你先了解到那一些项目的要求，会不会符合到你这个 speech prep 的需求？你 speech prep 的话，也是一种管理的项目。这个是 OK 的，就是你管理的话，你要管理八期嘛，对不对？你要把你八期，如果你要搞八堂课，就八期。那八期做完了之后的话，你就可以，就是你做 Mesh Project Success， 你要做一个报告，对不对？你要做一个愿景，你要做一个 plan， 那之后你就执行，就是这个 Speechcraft 执行了完了之后，你就可以给反馈了，那就可以配合融合到那一个、那个需求了。Speechcraft 是小于 HPL 对不对？ Speechcraft 是小于 我觉得会小于，对，HPL 方面的话通常是一个比较大一点的项目啦，就是通常我们会这样的，但是也要考虑的那一点的话，就是没有一个官方的定义关于 HPL 的需求是什么。为什么呢？是一个从一个角度来讲的话， HPL 对于如果对于一个新手来讲的话，我要搞一个很大型的比赛，对我来讲是非常挑战，对我现在如我的话很简单啊，你搞那个变 HPL 为什么？就是我会不同的观点去看，但对于他来讲的话，这个 HPL 是非常大，我从来没有搞过比赛，第一次，人生第一次，可能他就会变成 HPL 了。只要看他们的需求，但是有一些会员到现在为止，有一些人就做一个 HPL， 是关于什么？义工日、麦旗推广，就是组织一个麦旗活动就搞完 HPL。那对我来讲的话，好像很简单的耶，又不是你主要的去统筹，你一个人统筹而已，又不是你，为什么你拿了个 credit？ 所以不同人有不同定义，所以就、对。我是要回答 Celia， 就是 HPL 的前段也是要写 proposal， 就是 mission 跟 objective，也是很相关，就是要很精确的定义出来那个 problem 在哪里，还有我们要提出来的大概三个月的那个。就是 action plan， 在 HPL 也是有，所以我刚点头的部分是，就是 HPL 的手册也是要求，就是要开 committee 会议，然后要我们的 committee 要同意说我提出来的 possible 3 months program is doable， if it's not， I have to defend for myself， 对吧？就是对，所以要 convince 其他的人，包含就是 chair， 就是我们想的东西是。大概至少两三个月是可以被执行的，然后有时候要做 Excel 给他，他的表格也是就是要我们写每一个礼拜的进度，可能的进度，然后就是 breakdown 给他，那看的人 committee 才会说 OK， this is doable， 不然就是都是天马行空乱七八糟，就是他们也没有办法同意帮忙执行这样子。所以计划书 Celia 你问的是像这个意思吗？除了计划然后再加一些可行的方案，然后给 看他，对，看 speech crowd 有没有这种东西，需不需要？那现在就是看起来是不需要嘛，就是我们自己，我们面试就你要报名的时候呢，暂时不需要。我知道，就是要开始执行的时候，你会因为这个用意是不同的，这两个是不同的，因为你Alan 你是希望我们去尽量去做嘛。可是你看我们的计划书的目的是说，是在帮我们调整这个可不可行啊，有没有意义啊，这个目的是在这里。那 HPL 应该不是这样， HPL 就是你要做什么你告诉我，你怎么去做这个事情。所以我现在知道这两个是不一样，所以我要确认说这个是不用写的，但是你最后是要写出去嘛，最后还是要给你过目嘛。那我为什么会问这样的一个问题，就是说因为我跟这些朋友说我要主持，因为他们都问我说这是什么意思，什么东西，为什么可以
不用免不用费用啊，怎么会这么好啊？哎，所以我就跟他讲说，那我要做的时候，我先跟你们说大概是怎么样。那我希望的是说一个很蛮正式的 Toastmaster 给的说明，那我就可以不是我乱说的，你知道这个意思吗？是我希望的是这样，对。那所以我现在趁这个机会再问一个问题，就是我可以写说我们有 Alan 来帮我们做这个，就是当我们的后盾，可以这样写吗？什么叫后盾呢？就后盾就是对，就是帮忙帮忙帮忙，就是我如果有问题，你会帮我们。当然了，我们这个我们讲就是 speechcraft team 的话，主要点就是帮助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就你们有什么问题方面的话，okay. 我们也会提供服务以及提供一些指引，就是怎么做好。就是你遇到什么问题方面的话，我们也会尽量第一时间去帮你们解答。就好像你刚才所有的问题，你担忧的点现在已经应该解决了吧，对不对？对。刚才的全部的哇，我全部新会员折版给的一个方案，立刻想到一个帮你设计的，你就想到哎，原来可以这样做，你就有一个方向。那下一次有一个同一样的类似的一个 speechcraft 的需求方面的话，你就可以给到一个官方答案了，对不对？你就有一个方向。那给多一个福利给大家去看一下先吧。这个是 speechcraft coordinator workbook 啊，就是这个是给会员啊。加入的新会员方面的话，你会看到这个有一个小手册，就是一个 speechcraft workbook。这 workbook 的话，通常你如果你买那个$20方面的话，那个整套呢，其实应该有包含在里面的，有这个 speechcraft workbook 在里面的。所以你放心，除了 coordinator 的话 ，workbook 的作用呢，如果你改了那一个项目这个 program 的话呢 ，speechcraft workbook 呢就变成一个练习手册，或者就是一个参考的一本书。因为你把整个 就把 模式换了吧，就是为了配合到他们的需求。但是这个是只是一个官方，就是 coordinator 和 workbook 本来的原意。如果你跟足一样的方式， workbook 就有用。好，那我给你看一下到底它有什么用法。你会看到就是说，哎，为什么会有 CC 的东西在里面呢？旧系统会有的。为什么？因为它里面会讲 organize your speech 啊， get to the point， 这些都是 CC 级啊，大家都记得住吧，哈。那会有 evaluate your speaker， 这个是用 pathway 的一个点。那有 body speak 是 CC 底啊， CC 5对不对？那我们 level 3的一个 effective body language 都会有的点。所以你会看到这些都是引用到不同的演讲项目的，这些都可以帮助到他们怎么去，就作为一个参考书，这个也可以大家会有收到的点。所以这些的话都会教大家，当时只有英文，所以大家都变成一本书来去看。每一堂课都有自己的设定，就怎么做一个破冰，就好像比方说我教大家不是就做一个分享吗？就刚才你的设计，就是哎，我教大家去分享他们最近见到的事情，那就等于一个小小破冰。只是破冰到底是不是要4到6分钟这么严格呢？也不是，因为这个不是，你可以不用 PowerPoint， 你可以用回适合到会员以及嘉宾的方式。对，你可以看到，对不对 ？Icebreaker 方面的话，以前 CC 就会按照4到6分钟嘛 ，PowerPoint 4到6分钟，对不对？这边是放2到3分钟，看到吗？就这个是按照调整回给他们每一个，还有多一个原因，就是再温馨提醒一下，每一个会员都应该有上台的机会，每一个人都要上台，不要忽略人。就如果我们在我们平时会议当中的话呢，我们都会难免的忽略了几个人没有发言的机会，但是我们 speechcraft 是每一个人都有上台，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点，要加强给再提醒多一次，每个人要上台。对，大家今天的话，从一个迎新营现在变成就是开始变成对 pathway， 不 pathway， 今天工作坊讲 pathway， speechcraft 的意义吧。现在开始了解到有不同的变化，以及你就开始变成一个参谋，怎么设计，怎么帮助这些会员，这个就变成有一个意义在。对，现在更加有信心的去可能加入团队，或者就是搞你自己的 speechcraft 了，对不对？更加的全部的问题已经答了吧？啊，还有问题？最后一个问题，这3个小时了，对不起，对不起。所以刚说免费的话，是所只要是 Toastmaster 的会员都免费。只要，就不只是我自己会的，这个、就别的会来的人。
这个是很好的点。其实这个点呢是在于什么呢？我通常啦，只是拿个自己的例子，就是我搞 Switch Club 是给我自己俱乐部的会员，对不对？自己俱乐部会员来了免费 OK， 那有嘉宾来收费正常啊。哦，其他分会的来了解一下他有没有潜力OK， 没潜力的收费我管他，不不，就是这个是也要看你的自己的需求，因为这个是你自己设定。记得会员自己的分会，你搞的那一个活动 Speechcraft 的分会是尽量免费。我讲尽量免费的原因是因为这个也可能需要多一点开支。如果你的会费是你交会费的状况底下没有包含了这些额外的预额方面的话，你就可能变成不是会员要免费的，会员可能就要收费，明白吗？就这个是一个调整点，就不是一定要免费。如果你们就每个人就给足了$90，没有给多一块钱，我们分会没有预额了，那当然没办法要收费，因为这个是额外的预额，难道你自己要扛吗？好，了解，谢谢，谢谢。客气不客气。谢谢，太棒了，真的3个小时了。还好。但是真的学到好多，真的。啊、对，就可以继续推广 Switchcraft 给每一个人。当他们有意义的时候呢，我们就会开始有一个更加大的团队啊，来帮助更加多人。还有两件事情，就是请上去一下我的那个做的海报去留言一下。哦，在哪里？在哪里？在 Facebook 吗？还是在 Facebook District 67，请去留言。哦、今天的 Aaron 大放送，直接3个小时。对对对，好。去留言，今天就是整个大放送，然后我也放送，因为我其实本来只有10分钟。对呀、啊，好棒哦，你们、那个、好了不起哦。Cindy， 你是哪一个会的？我是。Toastmaster， 我在 E3 桃园。E3， 对不起，哪一个会员？哪一个会 ？Legend， 我打给你。Legend， 哦好。我以前在念书的时候，我会去。我以前在新北市念书，所以、台北的分会大概10年前我比较常去。是是是。那个 Toastmaster 我知道，就是麦克杨，还有那个几个。Trini Ding， 那时候我在念研究所的时候，我比较活跃。然后后来我就回是桃园，那 Legend 是在桃园区。那我后来回来之后，我就不太去台北了。是是是。那 Aaron 是我师傅，对，哇，对他是我所有的东西他教出来的，对，好棒哦。可是 Aaron 不是常住香港吗？打电话就好了、哦，我还没有见过他，就是我们真的，对，我们都是在网上见或者电话里谈话，就是、还没有见过面，是是是，网友吗？对，对，对，就是、那请问一下，我们那个就是在我们的D67区的网站上有一个 Speechcraft 的 link 吗？还是这个我在跟两位长官，就是我可以帮忙做，可是就是、哦、太伟大，慢慢来。东西我可以帮忙做，那、啊、可是我要跟长官 talk 一下。是是是，要尊重 PQD， 就是要尊重 Doris 那边跟 Lisa 那边。对，而且我这边我还不是 district officer。你说的东西就是，可是我这边我有跟 Aaron 提过建议说，我会开 FB 的粉丝页，就是 for Speechcraft， 那就变成、那我的东西就会转贴出来，然后再转贴到67那边去，所以就我不会动到 District 67，那所有的东西跟 Speechcraft 相关，那因为我这边我也在执行，就是我已经参加了2个月的东西，那我也有些东西我也想分享出来，所以好棒哦，对。嗯，而且这个东西分享出来本来就不是只有限制台湾的人，我的朋友就是参加，我刚刚有提那个那些圈圈的人，就是慢慢的也都变成我的朋友啦。是是是，就是不可能不会放在 District 67里面，可是有些东西会转贴出来。是是是，再跟 Doris 他们就是请教一下怎么做，他们也 OK。是是是，要不然我有跟你提这个概念，就是我
我会 collect the information related to speedcraft。嗯嗯，对，我们会尽量就是，除了我们平时的每个月或每两个月的一个小培训，以及就是探讨一下我们现在 speechcraft 的问题以外的话呢，我们也会有一些就是speechcraft 的一些连接，让大家可以了解到世界各地的 speechcraft 在怎么做法，你可以有多一点灵感。嗯，因为最重要的话，尤其是对于新手来讲，新开始玩 speechcraft 的话呢，可能就是有点就是避忌嘛，就是有一点的我不敢尝试，就好像有点太过了哈。那就看一下不同的世界各地的做法方面的话，你就会哎，原来可以这样做，哎，我可以这样做哦，那我把 A B C D 不同的好处拿过来放在我的 speechcraft 也可以的。嗯，是的，好。啊，谢谢。我想问一个我的最后一个问题。不好意思，太晚了。就是我其实在刚刚要进来要进上 room 的时候啊，我有看我们的 mail， 我的 mail， 然后我有看到您那边过来的一个 mail， 可是我找不到那个就是上网 room 的这个密码或是什么，我不知道是不是我很匆忙啦，因为很匆忙，因为我赶回来，所以很匆忙，也没有看得很仔细。可能海报吧，海报有那个房间号。海报吗？总会应该没有发 mail 出来哦。嗯，他只是放在 Facebook。对，总会。所以，我不是我的意思是说，我在 mail 上我有收到，可是我没有看到那个 mail 竟然没有那个会议的那个码。嗯，不是，因为我们不知道，还是要上 Facebook 才看得到，也不对，应该是两个管道，应该是说，就是毕竟这是 District 67的活动，比较要是，就是 PQD 那边或者是 Lisa 这边要发一个比较正式的 mail 出来。嗯，对，那因为这一次并没有发这样一个正式的 mail， 所以我们也不知道你从哪里看到的，所以这一次的活动我们是比较是办，嗯，就是有点像私人的贴在。就是 FB 的那个粉丝页上面而已，我们并没有发正式的 mail 出来，所以除非你把你的东西给我们看。有我，不好意思，我上次那个 Alan 在讲那个meeting 的时候有说9月20，有说今天晚上。对对，所以就是我才说，就是以正式的 email 我们并没有发出来。所以我们就是因为时间性没有发出正式的 email，所以比较像是这一次比较像是私人的活动放在那个67的 FB 上面。对，除非是有人把我们的讯息再转贴出来，可是我收到的是 Alan 的 mail 的 mail， 我等一下再看一下，没有动作。我的那个 mail 是提醒大家去来而已。哎，对对对，我是看到那个，嗯，可是我的意思是说我找不到那个海报在D67区的 Facebook 那边，他们就是尤其宣传方面的话，我又不好意思，也可以宣传，但是就是让 Doris 他们去宣传多一点，因为这个也是跟 Doris 以及 Lisa 有关的一个项目，所以我就会让他们去做宣传为主。哦，所以我现在有一点点搞不清楚，如果我因为我刚才有加了，他上面有写叫我们加那个 Facebook， 嗯，那我不知道有没有进去，我搞不清楚到底有没有进去，因为太匆忙了，你知道吗？不用紧，不用紧，我们下次做的更加官方一点。不是你的问题，是我自己的问题啦，就是我加进去的呢，到底是有进去的吗，还是怎样？嗯，因为是 Facebook 不是 Line 吗？还是 Aaron 你现在讲的是？你发什么东西出来给相关的人？我发了一个 email， 就是因为之前在 speechcraft 的时候呢，我在做 speechcraft 的工作坊，我就发了一个 QR code， 那有兴趣报名的话就报名，那我就发了一个提醒，就是今晚有一个工作坊哦，记得9月20号有哦。那但是我只是发了一个文字档，我没有放 poster， 我只是温馨提醒而已，所以这个是应该是我的过错吧，在这个件事。就只是提醒而已。好，那我们可能之后就要问 Doris 以及 Lisa， 有一个官方渠道，那就让到大家都可以收到 speechcraft 的资讯了。对，
对，所以就是我这边有的想法，可能我们再跟长官讨论一下，就是找一个最好的一个比较官方的部分，然后让讯息有被传递出来。不然其实如果要加我的话呢，我就放了我的 LINE 的那一个 ID 在那个 Zoom 房间里面，你可以加我，就加你进的那个小群。当然我们那个小群也会慢慢的长大，对，因为这个是我其中一个目标，今年的话就是培训很多的不同的 Spacecraft Coordinator， 那之后方面的话，你们之后学到了 Spacecraft 的知识，你们就可以帮忙去教其他人了，那你们也可以去做我的角色，去辅助其他更加多的有兴趣当 Spacecraft Coordinator。 你说你的 LINE 是这个吗？对啊，就是我的年 LUN1988，就用这个暴露年龄，对，就用这个就可以加进去的是吧？不是加我的 line， 这个是我的 line。对对，这个 line 嘛，是不是？对对对，你加我就可以加。好。对。等一下，我记一下，不然等一下。那个云林，你也可以就是加 Aaron， 他应该就会拉你进群组了。好的，谢谢。三个小时，我已经聊了三个小时。宁愿解答到人家大家明白都好过讲一个工作坊大家模糊，对不对？我宁愿花多一点。那我前面讲的 OK 吗？就是我现在在录影，录完之后我再给你反馈。云林有给我很正面的回应哦，他马上就给我了，我看了之后就觉得师傅他说Thank you very much for your well-organized presentation. Love it. 师傅我有做好，这是直接的。你知道我们还在录吗？我现在要停止啊！那感谢大家来收听我们的 Spacecraft 的一个工作坊，三个小时独家收光。好，那你停止录影，谢谢，谢谢。现在是我们聊天的时间，谢谢，谢谢。我先关闭录影先，因为最重要就是你有感觉到我们气氛很嗨，对不对？来加入我们吧，记得加入我们的那个 line 的，加入 YUKLUN1988， 好，我的暴露年龄，好，我现在已经加入了。好的，你加了之后呢，就欢迎大家也可以有兴趣加入，好，我就简单完毕 ，OK， stop。